潘路市长、严局长、王局长、卓局长，还有各业务单位主管，还有我们审议员，后面还有我们的媒体先进啊，今天开始三天是我们教育文化小组委员会的业务质询。那从早上9:30到下午3:15，这期间是质询，每一个议员质询时间是15分钟。那今天我们首先第一位议员，我们请沈佑廉议员，现在开始质询。谢谢主席。林局长，我们一年教育局的总预算是多少？局长，请回答。快点哦，你快点回答。主席还有沈议员啊，大概300多，将近400亿。近400亿了哈。是。好，那在你的这个业务报告里面哈，我有看到一个是5年50亿的这个高中职的这个优质化的一个这样子的预算哈。是。第一个我想要请教你哈，你这个5年50亿高中职，你指的是对象是什么？这个是针对以我们的完全中学哈为主，但是对所谓国立跟私立，只要涉及在我们台中市的，那么还有国中端的一个都包含在我们的。而且这个有没有包含我们现在的国立的高中职或者私立的高中职？是一个合作的平台，那么会有相关性的补助。对，相关性补助。局长你知不知道我们这合并来4年来，我们一直对于就是我们的高中职要归属台中市政府来管的这个事情都一直没有一个共识。其实很重要，高中职一年将近要60亿的预算，你刚刚讲台中市教育局 一整年的预算是将近40亿左右，400亿左右。那你想想看，400亿和60亿，它占了几分之几？如果照你这样讲，包刷包害啦，是不？你除了当然我们自己本身的完全中学是责无旁贷应该要来做的，但是对于是国立的高中职或者私立的这一部分，他们一年的预算就要将近60亿，包含了退休金等等的，你跟我再调走。局长，我要跟你讲，很正式的跟你提醒哦，如果没有办法跟中央政府去谈好未来这些高中职他们的教师的退休以及他们各个这个补助的部分没有办法讲清楚之前，请严局长你要审慎的评估，不要去冒进的去来接受这样子的一个会让我们的整个财政拖垮，你有了解吗？我非常支持沈演的意见，这也是我们已经成立一个推动小组跟工作小组。好，那你把你推动小组的进度提供给本席知道，然后也提供本席知道台中市国立目前国立高中职校的各个学校来提供给本席，然后还有我们自己的完全中学有哪些。好，那这个问题就请你把资料提供给本席参考哈。没问题，谢谢。那另外哈，这个局长，因为少子化的关系，其实我们现在不管是国小国中都一直有这个要减班的趋势。那这4年来胡志强市长他也一直在努力，所以他在国小的教师的员额里面的每一年提高 0.05， 所以在我们到103年的时候，国小的老师的编制几乎是每班有到 1.7 位的老师，比全国有些班比较起来 1.65 的稍微高一点。但是即便这样啊，我们希望在减班不减师的一个情形之下，仍然我相信每一年这样子的状况会越来越严重，你到底要如何处理？局长你先做好了，等一下我再请教你了哈。另外也因为少子化，我想国小因为之前有这样子的一个控管，那在国中的部分它越来越严重了。那以今年我本席所知道，大概国中是不是就减了192班？
那如果以这样子的趋势来讲，如果到了107年，可能要将近减少到722班，哇，那多少老师没有工作啊？是不是？所以这个以目前国中每班级是2位老师的员额的这样子比较起来，今年大概有400位的老师必须去做调动，他超额，后进先出。我想这样子的一个氛围，在整个校园里面，老师的心情的不稳定，这我相信你身为教育主管，你应该有所体会才对。后进先出，那这样子的情形之下，他在一个不稳定的环境里面，我相信这个会影响到我们所谓的教学品质啦。决定你有认同安尼无？有哦。如果是这个样子，根据教育部他们对学校的老师的管控，一般讲说不超过5%，但是我看我们台中市哦，大概超过20%啦。那即便超过20%，你仍然有像今年就有将近400位的老师，他是必须去做调动的，他一定就是后进先出，他必须调到别的学校的。那这部分我们应该都是看得到，不管我们的整个教育体系或者是教师会，应该都有深刻的体会了哈。所以本席啊，建议你就这个问题，应该是把每班级的学生数降低，然后把我们的老师的比例能够稍微提高。那这样子，因为你把老师的比例提高，调整到9班，每9班就增加1位老师，这样子可不可以？每9班增加一个老师，而不是9班增加9班以上，我就是一个40几班，我也是增加一个，这样是不可能的哦。你的每逢9，你就应该增加1位老师，降低学生数，然后增加老师的员额。以台北市来讲，目前他们是每班25位学生，20位学生，然后每4班就加1位老师。那局长，你回应一下本席所提的意见。好，谢谢主席，谢谢沈议员，我很欣慰，也非常敬佩哈，沈议员对教育现场这么的贴切哈，确实，在中小学，你告诉我可不可以朝这样去思考？我跟沈议员报告哈，国小部分比较没有问题，是因为它的逐年在调升，但国中部分呢，它是2.0，这几年是没有动的。那卡在一个问题，就是说跟沈议员报告，就是说刚才的数据哈，是包含自愿性要调动跟非自愿性调动的，不是？所以，我另外讲，当然这里有你专业的一个方式，但是本席建议降低学生数，提高老师的员额，这个是要你去思考的一个方向，可不可以接受啊？你搞到共啊？哦，当然这是一个很好的建议，事实上局里面也在做这个规划。第二个就是说，目前是国中到今年的8月1日之前，我们是有64个超额老师，他能够调动的一个职缺跟学校，他都已经是我们都已经办过了。是64个而已吗？我想刚才沈议员讲的是一个 total 的数据，我讲的是像这种都可能是非自愿性的，他因为超额的关系，他必须调动借聘。好，局长，我时间有限了哈。我是不要。那我是希望你要重视这个问题。当然。因为我想，不管是我们整个的教育哈，减班不减师的情形之下，师生比绝对是衡量教育品质的一个重要的指标啦。你也当领导吧，我非常认同。好，谢谢。那你认同？那另外哈，局长，我要要求你哈，提供本席103年度各学校国中和国小教师的结构分析，包含全市的班级数、应有的教师以及实际教师数，包含正式、代理和代课，以及它的员额百分比及往后学生的一个人数推估值，我希望你这个能够在会后提供给本席作为参考。没问题，好，然后您请坐哈。谢谢。
我想这个对于教育来讲哈，真的是大家每一个家庭都会碰到的。那我在你的报告里面也看到了，在380页里面，就是有开放校园哈，这个让一般民众来运动，我觉得这是友善的一个做法。但是你也提到了，这个它有分第一阶段、第二阶段，那其中最重要的就是说，你要对于这个我们它有一个这个台中市立高级中学以下的学校校园场地开放使用办法的配套措施，请问局长，这个配套措施多久可以来完成？好，谢谢主席，谢谢审议员啊，我们是逐步开放。而且对，我知道你报告里面有没有第一阶段。跟审议报告，今年我们先开放47所的一个学校校园。那这47所校园呢，它配套措施现在就今年就可以完成。这样子，它你所谓的配套措施包含它的保全，对，是包含它的这个灯光设备，对，包含它的这个监视系统，是是不是？对，所以你的第一阶段、第二阶段都是，你第一阶段是今年，第二阶段哪时候可以做？明年，所以明年我们会在。那你刚刚讲的这个检讨的措施，你预计多久会审核？你说在不久的将来，到底是多久？像今年一定可以完成嘛？好，那明年要开放的。所以你的这个措施办法在今年就可以研拟出来，对不对？对。对，那你当然最重要就是说你的辅助，你对于学校的一些为了开放校园让我们民间人可以使用，但是校园的安全也是非常重要的。没错，你这个多久能够到位？你的比例是怎么样子来安排的？审议员，我跟报告就说，一定是配套措施具足了，我们就是来。我希望你能够把这个进度能够提供本席来做一个参考。我觉得教育局能够有这样子对社区的友善，这是好的。谢谢。因为学校办好以外，其实很重要的把学生教好，最重要是跟社区融合在一起，我觉得这是最重要。但是校园的安全也不可忽视，我也希望教育局能够就这个议案能够加把劲，让它尽快的让我们周围的这个民众能够在一个安全的环境里面来做运动。因为不来到这类场所，只不过把它在安全上再加以来处理，就能够让有这样子好的一个运动场所，我觉得这是大家来期待的事情了哈。所以你整个的配套措施 OK 之后，开放到10点，对不对？是。然后目前第一阶段、第二阶段有哪些学校已经要开放，也请你要来告知大众，要不然大家不知道，是不是？那就很丧失了你这样子的一个好意的一个美意。谢谢。那这个资料也能够提供本席做参考哈。谢谢。谢谢。另外，我想这个应该我们您请坐。我们现在在各个公务单位，我们都会看到这个所谓的自动体外心脏电极器，简称 ABE。 副市长，我们这个也同样的在我们议会也有，市政府各单位也有，学校也有，但是本席所了解，往往我们常在讲的就是，就像我们说这个 CPR， 听哦 CPR 就是急救，但是如果你没有经过训练，会做吗？副市长，你告诉我，我们都知道口对口的这个人工呼吸，没有经过学习会做吗？副市长，你告诉我。主席还有各位议员，谢谢审议员的关心哈。现在除了学校园这部分啊，500多具啊，大概都已经全面的展开哈。那卫生局就如刚才审议员提到，非常积极的也跟相关的这些有设置的场所啊，也开始在办相关这方面的研习。好，有吗？哎，我跟你讲，就有我们北登有家长跟我反映，是他看到学校，因为下午4点到7点。他们是可以运动的，还有这个假日的时候，可是往往放在那里，不要讲，我跟你讲，副座，我刚刚自己去看的，电源打开，电源它就插在那里啊，是从哪里打开？其实他讲说，你只要照着顺序做就好了，
真正了解人无济，你知无？所以实际的演练是非常重要的。是是，这部分我会再请，因为卫生局再展开哈。那我想需要的一些场所，也许还有副市长，我跟您报告，现在你说已经要展开要来做，在学校来讲，我觉得下课时间，因为上课的时间有我们的护理老师，可能这些都没问题。但是对于下班时间，保全员也是应该，还有教师整个都要来学习的。是是，好，这部分我会请卫生局再来多更多的这方面的专业人员的一个研习哈、哦。我想这个才能让这个机器发挥最好的效果。谢谢沈议员，谢谢。好，谢谢沈又莲议员的质询。的确，刚才沈议员有提到这个国立高中子的接管问题哈、哦，本席也要提醒一下潘市长跟严局长，过去台中市议会的立场就是说，你教育部哈、哦，我们不要让他花言巧语骗了哈、哦，他该给我们的预算还是要给，啊，一定爱哈、哦，全部本来应该好国立高中子的预算全部都要给我们市政府，这样才可以跟他接管。好，阿兰，接下来第二个，我们请翁美春议员质询，现在开始。谢谢大会主席吴议员、潘副市长、我们的袁局长、卓局长、王局长，以及所属的我们所有的单位一级主管，以及记者小姐先生，大家早，大家好。我想请问严局长哦，你敢知影最近上热门的新闻是什么？最热门的，严局长，你回答一下。这几天哦，局长请回答。那你都不在看新闻啊？你回答一下吧。大家都知道，为什么你不知道呢？啊，谢谢主席，谢谢翁爷。我比较现在聚焦的是，大概是十二年国教。苗栗的事你不知道吗？新闻我倒有看，但是每个人对媒体的判读跟选择是有他的分别的啦。所以我跟翁爷很。局长，苗栗出现了午餐，学生午餐，你要午餐是吃稀饭，害学生工吃不饱，那。一个正值在成长的过程，你的营养午餐是稀饭，局长，你感觉这个状况，你觉得应该吗？你的见解是怎么样？如果只就这样得到的一个新闻的信息，当然是非常不恰当。但是里面有没有什么特殊的，或者是背后背景因素？那因为我不在现场的那个苗栗县，我不便做评论。但是就好，局长，对，那你看到了苗栗，那请你说明啊、哦，目前台中市的营养午餐业经营如何？通常我们学生他可以吃到几道菜、几汤，有没有水果？是，跟翁演报告哈、哦，是、三菜一汤是最基本的了哈、哦。那么一周大概看各学校来弹性应用。啊、大概至少有两次的。每个学校都有吗？都有，都有，哦、都有水果。那你有去巡视过了吗？翁爷，我很喜欢在中午之前的10到15分钟到学校去拜访，一方面了解学校的经营，一方面就是可以留下来吃午餐。我吃过。那你很落实基层哈、哦。那局长、市长林佳龙先前有宣布过，从我们今年的9月哦。每位学童可以增加5块钱的营养午餐，你可以告诉我有多少人受惠吗？请局长回答。跟欧演报告，本市这样加起来，我们所辖的提供5元，这是一天哦，不是一周，所以是一周有25元，每餐一顿5块，哎，总共我们出估是253000位小朋友，嘿。没有错啦，都、就是把117所的学校，25万多的学童来受惠。那我请问你，那9月份真的可以上路吗？可以吧？
我觉得议会这么支持，为了孩子们的刚才讲到苗栗县的这样一个忧虑哈，我相信100%可以实施哈，因为这也是市长的一个重大的一个政策，那他也宣示过了，那么这个决心我们是要贯彻首长的意志力哈。目前我们经费编好了，我们各学校招标吗？一人增加5元，你预计学童的菜色你可以增加什么？你对未来营养午餐的菜色有什么想法？ OK， 好，跟欧远报告，这个一餐5块钱哈，我觉得可以创造多赢了哈。那我们的目标会朝几个方向，就是说第一个选用在地的食材嘛，这是一定的，那在地的蔬菜，最重要的是我们要提高非机改的一个食物的比例，让我们孩子吃的不是只有量很足，他连那个品质，特别是健康的成分哈，更是没有问题。那我们多加了5块，哦，他都没有退了，都没蛋仔的鱼啊，还是锅水果我们选好一点的，卖点点不会追个哦，又小又不好看的水果。是是，翁远，那吃掉我，这是咱。这是咱教育人员吼上基本的责任，迄水果品质如何啊？午餐吼的量加质安怎吼？这放心，这不要小看这5块钱哦。刚才我为什么特别强调跟欧眼报告，它是1周25块，一个小朋友那个量大的时候呢，那个食材的采购，那个品质就会出来。对，局长，你刚刚有讲在地的食材，我很认同。你先，你请坐一下。我想请问一下，我们副市长潘副市长，你怎样讲？我们林市长他也曾经说，他要借此推动午餐的契约换板，要求学校提高使用在地的食材。刚刚局长他就提过了，这表示讲，那林市长在讲的是，哦，局长你蛮用心的哦，即为非基因改造的食品。比例，借此活化地区的休耕地、农地，因此来同时提高了我们农民的收入，让更多劳动力回归农业，加强农业产自销，能够连结创造多方面的经济效益。潘副市长，是你刚刚这个市长的想法，副市长你来讲一下好不好？主席，谢谢翁远的指教哈。那我想市长对整个刚才议员所提的，这是一个整体上的思考哈。那因为我们台中其实是一个在整个农业发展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城市，当然现在也有很多农地是一个休耕状态哈。那么因此呢，市长特别希望这些农地啊能够引进更多的年轻人或我们的农作哈，能够增加更多有机蔬菜或非基因的这些食材的，那这些最好这些产出啊，能够给我们像午餐啊，像营养午餐，还有我们这个老人家的这个供餐的这一部分呐、啊，那让它形成是一个更正向这样的一个循环，所以呢，也希望能够投入这样的一个资源，然后能够创造学生吃的健康，那我们的农作啊也能够更加往这个方向来复耕。好，以上好，谢谢副市长啊、哦，因为健康上重要，你请坐。好，谢谢。民进党在台中市执政，我们林市长有宣布，也已宣示过，要让孩子吃得更好，我希望说他是说到做到。那教育局我们严局长，你要多加的督促。好，再来，我再问一下我们严局长，那在你接任局长这几个月，你怎样讲台中市国民运动中心有几个爱者不？请回答一下。主席，你了解吗？谢谢有九座国民动中心。那教育部你争取到几座了？我目前知道是有7座了，有7座。争取到7座了。争取到7座。那我想请问一下，我们丰原区丰富专案中的国民运动中心，我在上个会期因为市长无同，
就对不同。那我有问了我们的国民运动中心那时候的吴局长，又给他回答。我想请问严局长啊，现在国民运动中心那边要怎么来处理，要怎么来进行，要怎么来推动，才能把这个国民运动中心可以做好呢？跟翁远报告好，我们大概每隔一段时间就有个管控的一个行程。我针对的是，你注意听哈，丰富专案里面的国民运动中心，你知影无？你有清楚无？大概。你捌看？捌看过无？知。那个地点在哪里？知道吗？婆婆知影啦。婆婆知影。我想请教的是，这个国民运动中心到底你现在推动？你知道已经推到哪一个点啦、啊？你知道不？唔知嘛。目前是被代拆代建的一个阶段啦。没有啦。预估三年内。那你就不懂嘛。我们吴局长上一次跟我回答，一个耳包，哪包捡住了啦？他要我们教育局出资4500万，这个4500万为了做这个国民运动中心，他有讲哦。一定会做，我今晚给你问这个问题啊，你知影无？那你的一级主管，你问一下，是换掉是吧？我跟翁远报告，市长对这个很重视哦。我现在很持平的说，他用自筹经费，他都要办好，所以跟翁远报告。那我问细节的部分，我是不是可以请房处长来跟您报告？这个国民运动中心是教育部出的，还是我们教育局要出的？不。我是那怎么做？大概八成以上是教不出了哈，但是嘛有一挂也评估了，咱可能哎。局长，你坐下来。啊，不，叫黄处长来，打你报告好不好？处长，来来，你回答一下，你可了解哈？是，谢谢主席，谢谢翁议员哈。我想台中市获得补助，教育部体育署补助的总共有7座国民运动中心，然后现在丰原哈跟太平市政府这边还是持续哈，因为已经超过体育署那边规定全国哈他们32座的一个额度，所以我们现在还是要持续在推动丰原跟太平这2座的国民运动中心的一个启程继续推动，因为什么？由市政府这边来自筹经费来办理，自筹对不对？是的。啊，为什么某人的看板卡个叫碎掉，他在推动国民运动中心，某人的看板呢在我们丰原地区卡个叫大的，就不晓得对不对？这你马里要看一下，那看板卡个大的，我们教育局要自筹经费来做，一看板卡个大的，他要推动的，那像吗？牛头不对马嘴，这个如果文宣做得不好，是不是可以给他给提告？那都明明的告给不走哎，那我们地方政府要做的，大大的扛棒卡这大丢，你老爷哈，我宏远去给看一下。啊，来，接下来由我们李天生议员咨询。好，谢谢大家好。那局长你坐了哈。处长，你徛者，哎，讲的国民运动中心我们刚刚翁议员讲到的，这既然我们的丰原跟太平是我们那个市府要自筹经费的，对不对？没问题嘛，哈，经费有没有问题？我们现在都是采一次框列分年这样子来编列的这样一个方式来处理。明年会编进去吗？您说哪座太平？105年会编进去吗？丰原跟太平？你们现在不是在编明年的预算了吗？对，目前丰原的部分，因为考量到这个整个代拆代建的一个期程，还有目前在做那个都市计划变更，所以明年的部分我们会把整个总经费先框列，然后就针对明年可以来执行的部分，我们会来编列大概1000万左右的一个经费。编1000万要做先期规划，是的，是先期规划嘛，也是市府的这个预算嘛，对不对？是的。好，那我们刚刚翁议员讲的哈，那有人在看板上面不实广告啊，我想哈，这个在这边本席哈提出来哈，那个所有的市民哈应该予以谴责啊哈。那讲到国民运动中心，给他签稿啊，大理什么时候要动工啊？大理我们在4月份开过整个在开过一次地方说明会之后，那个整个一个趋势大概已经底定，我们目前针对
蓄水区旁边的这个田径场哈，我们明年会编列一笔经费，我们先把田径场先盖回去之后，现在做初步规划啊，现在建筑师在做初步规划设计，现在才初步规划，安尼干没糊？因为体育署的规定期程是在106年的12月，我们现在正在加速的赶工。没那糊，106年呢？明年几年？明年105。啊，你几年都要盖起而后哦？国民运动中心几年都要起而后哦？一般我们工程大概会到500天左右。500天就可以好了吗？是的。啊，真的哦，真的哦，啊那袂好嘞。因为他那个大里面有另外在挖地下室，所以会比较单纯的工坊。大里你又不挖地下室了？对，因为他旁边就已经有停车场。现在呢？你现在是怎么样？你现在就是说把大里的那个国民运动中心踩的没有运动点的中，不挖地下室？就在旁边这边，哎，田径场不挖地下室。哎，这个案子是没有另外在挖地那个往地下室这边再挖。哎，局长。啊，你这摆到底下卡要停车无啦？国民运动中心底下要不要做停车场、啊？这部分我们会跟旁边的那个停车场，因为旁边已经有一个地下停车场，总共有900个车位。你上次去做说明会的时候有没有讲？有。有讲下面没有停车场吗？对。啊？对。今天哦，把那影音档拿出来看嘛。你知道有没有讲到说下面有没有停车场呢、啊？要不要挖地下室啊？有没有说要挖地下室？我想这样子的哈。现在问题之所在哈，局长，我跟你讲一下哈。每次是好，谢谢欧美春跟李天生两位议员。接下来我们请赖一煌议员开始质询。好，谢谢，谢谢大会主席、副市长、各位局处首长，还有我一位同仁，大家早安，大家好。这个教育文化业务质询，各位本席请教各位了哈。我们坦白讲，我们目前的整个社会的氛围非常恐怖，台湾真的生病了呢。三字经里面有一句要这么讲，子不教，后面怎么讲？父之过，教不严，师之惰。教无教是爸爸的责任，教无严是老师的责任。但现在老师敢不敢讲？现在老师不敢教呢？为什么不敢教？因为整体的社会氛围造成我们现在的乱象。各位你们知道吗？我们之前的一个中央级的高官，他的女儿是一个艺人，他跳楼轻生，连续的媒体，不管是报章杂志、电视新闻播出都是他的新闻，你知道吗？他当天出殡的时候，本席刚好去那个殡仪馆，10台 SNG 车在现场即时的连线报道，我看到心很痛呢。这要告诉我们社会什么现象？告诉我们孩子什么现象？当我们孩子想不开的时候，是不是孩子你就可以选择跟这个艺人一样，多棒啊！你看，就跳下去就解决了一切，是这样吗？我们的教育告诉我们孩子是这样吗？我们媒体告诉我们孩子是这样吗？我们社会氛围告诉我们孩子是这样吗？请问六都的各位，我们台中都270多万，我们的首长，教育文化的首长在现场，请问一下副市长，你看到这种新闻，我们都没有任何的对策吗？看到你们的整个执行业务执行报告里面洋洋洒洒讲的都是屁话，一点对我们整个社会氛围帮助都没有。教育局长，本席看您的业务执行里面，你特别有提到102年有个品德教育的学校认证，对不对？103年几所认证，几所得到认证？马上回答，你不用再没没掐骨了，直接回答，这样不会没时间。来，几所得到认证？几所得到认证？主席，好，议员，我没有那么精准了。103年几所认证？几所？大概是不是有17所左右？什么17所？七所。大概加起来是几所？不会写独立出来，对哦、嗯。你给我回答2次都错。104年度，因为你是3月嘛，现在已经5月了。对，104年度几所得到认证？
品德教育的认证几所？目前是我知道的数字是九所了。九所是103年得到认证了、啊，那今年呢？又乱了一年呢、啊，几所认证？对，还在评估当中了、啊，还在评估。嘿，大概会几所？哦，这个我提出的认证有几所学校提出认证？我们全台中市目前多少学校？他现在国中小多少学校？多少所？306所。306所，报告副市长。306所教育是百年大计呢。306所学校在103年度才9所得到认证呢。那其他的300多所呢？290几所呢？没有得到认证，这种教育如何让我们孩子有品德了？孩子的品德从哪里开始？请问一下，从哪里开始？27000个字，你的教育局27000个业务咨询里面，针对品德教育，你才讲不到500个字，比例一成不到。你这样去搞教育的，让我们的孩子，你说孩子他要往哪里走？孩子往哪里走？新闻局局长，请问一下，你是年轻人的，请问一下，你如何让我们的孩子如何去达到？新闻局不是只有当市长的美容师的，不是当市长的化妆师的，你要很多事情要联合起来一起来做了。文化局局长干什么呢？对不对？副局长不会写公文的对不？教育局局长本席就你所提到的啊，可以让我会写签稿姐。那我可以。本席从以前一直不断的推动的周一书，时至目前推动情景如何？我里面看不到一点点的资质。一个字都没有提到周一书十日，已经废除了吗？还是在进行当中？周一书十日对我们整体教育，对我们台中市是低碳城市，它要进行最大的帮助。OK， 从之前的报告当中，之前的哈，你还没坐进呢。之前将近100%已经在推动，目前呢推动情形怎样？跟那点报告，可不可以给我点时间啊？时间不够了，周一书十日，你长话短说，现在是长话短说就好，现在还是100%。好，现在百分之百，对，那这个呢？所以这个是值得肯定的。你里面既然没提到，你里面都没提到，这多重要的一件事情啊！已经品德教育，品德教育是多重要的事情。你里面提到不到一层，请问一下，我们如何知道教育是百年大计？没错吧？本席有没有说错？没有错。所以对，可不可以让我说明一下品德教育的推动？好，所以品德教育推动从你里面提到，你看哦，教育能不能等？你看哦，102年提出了认证，103年得到9所的认证，那其他的呢？其他呢？我跟然后有没有所有的学校300多所同时提出请求教育局来认证？有没有这样？是有没有？你告诉回答本有没有就？你有没有这样？一年几所那是逐年嘛，不可能一年300多所都这样。品德的东西哪有可能拿几所学校来推？是说认证才叫品德，在推动品德教育。品德教育推到目前300多所都在推吗？有没有在推？当然都要推，这是最基本的。只是他没有得到你们认证嘛，对不对？这个是行不行、欸？教育部的一些规准，只是要凸显他们在品德教育这方面有什么特色，不代表其他学校没有在做。而且副局长，好，你讲这个副局长，教育是百年大计的，根不能断的。现在囡仔，我们常常看到，咱常看到啊，对吧？看到媒体常在报啊。我们以前看到不爱做，你敢不敢做？我们敢不敢做？坦白讲，在座的各位。在座的各位回答本席，你看到不爱做你敢做吗？敢做的请举手，不敢做的请举手。没有举手是打瞌睡，全部都不敢做嘛。我们的教育不敢做嘛，我们的教育告诉我们不能做，为什么？因为我们留给老弱妇孺。现在的年轻人的教育，他认为我为什么不做？我不在读个一空的，我不在戆的，我不爱坐，有椅子啊，我不坐。现在教育氛围是这样的，我们应该针对品德教育去让我们的孩子了解呢。品德是我们一切的根呢，文化是一切的根呢。请问一下，我们讲真的啦，现在的太阳花学运，很恐怖的。为什么恐怖？不是那一群年轻人恐怖，是我们的教育造成未来的年轻人非常恐怖。各位注意想看看，那一群年轻人恐怖的地方在哪？他没有品德教育的观念。你自己去想看看哦。
我们还朗朗上口，还能够把古圣先贤的一些话语提出来谈呢。现在有没有？你看，以前读国小八年，八岁读国小，对不对？我们记得去中国化是几年前的事情了。陈水扁执政八年，马英九没有破例让他恢复起来，整整十六年，再加上八岁读国小，哎，我们以前的中华文化基本教材现在教不教？现在教育不教呢？他认为说这种是古板的，是不可以的。可是我们都非常清楚啊，对不对？现在的品德教在推动，推动什么？你推动诚实、信用、人言，人言为信，圣贤造字告诉我们，人讲出来的话就是什么？就信用。所以君无戏言，我们现在所讲的每一句成语，不就是我们古中国时代流传给我们的是最棒的？我们用这种来教育孩子是最好的。结果我们有没有在做？文化局有没有好好去把古圣先贤一些很棒的一些去把它挖掘出来？有没有？文化应该是让这种流传下来，没有。教育局要去教育我们的孩子，把圣贤的智慧，那时候凭什么半部《论语》治天下？现在呢，我们连一句话都没有办法去讲。请问一下，天天讲话呢，信口开河。什么叫信口开河？乱讲一通。而尤其是为官者，在上位者讲话根本就不算话。请问一下，这样去教育我们的孩子，我们孩子如何知道他的对跟错？他不知道的时候，孩子他哪知道？钟不敲不响，人不劝不善，哎，人不讲他哪知道？人本来就要教育，教育的重点重责大任就在这边啦、啊、让孩子，你要去教导他，让他清楚嘛。没有人不学能够知道的啦，人不学不知义，你不学你哪知道如何去讲义气？这些不是天生出来的，是透过教育你要去跟孩子讲。结果我们现在教我们在讲这个完全没有。新闻局，我们有没有去宣导这个？有没有去宣导多少的政策法令要让我们的孩子清楚，让我们的民众清楚？有没有？完全没有。请问一下，完全没有。现在社会乱象，哎，教育局假设你的业务没有报号去落实，我们未来的业务一定落在谁身上？落在警察局身上。副局长，本事讲得对吗？你要针对本事呢慷慨激昂，针对教育本事是痛心啊，非常痛心。我们媒体里面你过来看哦，媒体里面，所有媒体里面 80% 都是谈负面消息，没有一个谈正面哦。我这边报纸不敢看，新闻不敢看，更加不敢有囡仔看。囡仔拍开看，感觉讲爸爸，那到底我在学什么？是不是媒体告诉我们的应该是正面能量，让我们清楚遇到问题如何解决？结果呢，他播报了一个自杀新闻，在旁边用非常小的一句话告诉你，万一遇到事情，请打几号？请问一下，负面是 99%， 结果呢，正面的只有 0.1% 不到。孩子他要学什么？我们常来讲，新加坡是专制的国家，新加坡对这种管制多严格啊！他一不断的去宣导正面的，你要教他如何去解决问题，而不是制造问题，让我们孩子呢去看呢，去学习呢，不得了了。所以现在大家有忧、快忧、无忧，家己修。啊，伊想要想啥？从网络、从媒体里面，没有一个是正面的。请问一下副局长，针对你是270万。泱泱的六都的副市长，你要负责教育化这区块，你有什么看法跟想法？我们可以来真正来导正教育的乱象，想简单说一下。主席，谢谢赖议员刚刚非常深切的来对整个社会的现象还有教育可以努力的部分呢、做了很多的陈述我个人非常的敬佩。那当然教育涵盖学校教育、家庭还有社会，就是刚才议员提到这重整下来之后在目前整个我们的在教育这个阶段的发展的过渡阶段确实生活孩子的生活教育、品德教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基础。当然现在整个社会比较多元化，我们也希望培养一代一代有创造思考，可是那个本就如议员所说的，是没有伦理的道德的非常重要的基础。你所学到的那些真的实在是是完全没有任何的帮助。在整个教育上基本上是希望有好的这种生活教育、品德教育做基础，但是呢也能够在过程当中让孩子多思考，
多有创造的力量哈。我想这个在未来他的未来的生活发展或竞争力上才是多面向多赢的哈，不会说只有专业能力少了品德力啊。我想这个其实品德力是一切的根呐、啊。是是，我非常认同。因为新手上路了，本席从这边第一次我们这一次的定期会当中，本席就刚刚所提到的。真的很希望说护士长真的我们多用点心思，是是，在我们整个教育文化区块，其实其他的业务萎缩都无伤大雅，教育文化的区块绝对不可以萎缩。是，如果大家很忙，你忙当中你才会让警察局的业务萎缩了，让很多很多很多民众无辜民众不会受到牵扯。现在整个社会氛围真的乱了，所以我说我们都认为以前不对的，其实不一定是不对，历史可以印证一切的。我们今天很重要的地方，局长，教育局长，本席不是苛责你了，本席是就你所提到的当中，其实本席也是学校的家长会的成员，我更在五所学校当了爱心爸爸十几年，本席一直在参与学校这教育这个区块，我们发现很多东西很简单嘛，学校要评鉴嘛，你评鉴上面告诉我评鉴什么我就针对什么嘛，那到底我们针对品德教育就很简单啦、啊、你教育局 组长那么大的一个区块啊，结果针对品德教育确实寥寥可数的500字不到啊，27000字的教育的整个业务执行当中将近500字不到，在谈什么，在谈品德教育，可是应该用更多的时间更多的精力来去阐述说我们林市长新手上路，他如何让台中跟以前不一样。欸，台中人家曾经称叫做什么？不叫文化之都呢，对不对？对不对？台中曾经被人家称作什么？它变成什么？治安倒数的第一名呢？那我们如果去扭转这种趋势，对不对？那扭转趋势当中，不得不靠我们教育局多用点心思，整个评鉴方面落实。好，谢谢赖议员哈，甲赖议员报告啦，因吼教育局即届第一届迄临时会吼，决定的安排去咱全国百大特色小学吼，品德教育推展上好的海前国小去看，可能决定恁宣传无够，啊嘛爱加强啦吼。佮接下来我们请李丽华议员来咨询。谢谢主席，咱副市长各局。定有咱事务同仁、议员同仁、媒体同仁，大家好早。好嘞，本席今日啦，比较重视的是要来谈一下我们所谓的托育一条龙。托育一条龙，这个的会期我已经提案。我希望，因为咱啊真复杂，尤其我看到一挂资料，搁较无清无楚，所以我希望讲，副市长，咱这个啊托育一条龙的工课，我已经提案。我想教育局也应该审查案了吗？局长，您甘心查您的议员提案？我提的哈，就是说希望0到6岁以前学龄前的小孩，达个月3000块补助因，麦底下写个足侪含糊不清楚的物件。很多议员有非常的同意这件代志，就是讲，当然我们的裁员，我们要再努力。如果能做到这样的地步，我想是家长会最喜欢。但是我起码在各个角落，尤其是托育中心，看到一张海报真水，这张海报跟咱起码的属性拢无同，吼、哦。尤其这届咱的公立的幼儿园，这已经招生煞，你知道发生什么事吗？太多的人报不入去。很多家长很怨叹，因为怎样，咱的孩子很多，咱的整个我们的额度很少，所以很多的家庭家长在怨叹。所以我现在必须让我们的副市长，你负责教育文化，你必须知道这件事目前的状况是这样。这张你看过了，你给看看市长林佳龙、社会局长李建德、教育局长严庆祥，这张四个大7月要上路的托育一条龙，内底林林琅琅，写到有够数字有够多啦。但是呢，家长这么叫质疑，你们现在到现在没有个窗口，你们的窗口就是保姆、托育中心什么的。我的功夫市长、家长都质疑，他的窗口目前所有的回答是唔知呢。
讲是安尼讲，行无道安尼做。你想，百姓对政府、对咱龙团队的信任会怎样？会无够哦。这张我那是市长落款，哈、哦，在这个状况下，这样的一个策略，哈、哦，你看看写得多好啊！零到六岁通通有补助，托婴中心零到三岁包招，好、哦，延伸到三岁，有影？较早咱个两岁尔，即卖不到三岁，也是本席以前的建议。保姆的部分零到六岁，未来啊二到六岁的小孩，那个幼童均可领托育补助，所以我即卖给你建议三千。五到六岁，二到六岁向下延展，会使讲收了补助，写个零零人人。我即卖要问副市长，当时要补助，即张就是吼，针对这个足侪家长的心情，哀哀叫，你甲看，四岁课袂入去，三岁班太少，两岁没得练。吵完了，你叫那些年轻的夫妻如何的去电工里上班？社会需要你们整个的专业，可是他们怎么走？伊那无人抓，所以我感觉讲，我们政府吼，尤其今麦龙团队。讲落惊死人，做起来是袂使笑死人，所以针对即卖补助，吼、哦，会使讲没有着落，不知道找谁登记，是毋是会使落实？我在想啊，这些问题它很实际，请我们的副市长，你针对这个代志，你做一个真清楚的交代，好唔好？召集人，谢谢李议员刚刚的对托一条龙的指教哈、哦。那刚才议员特别提到，那议员长期也很关注，是学前哈、哦，我们这年轻夫妻生养小孩的这个责任的跟这个他的困难哈、哦。所以现在目前我们所进行的这个托一条龙，其实当然主要是三大部分了哈、哦。一个就是机构会执行吗？哦，当然可以啊。这个理论上跟执行力它会有问题。七月马上要上路，正式起航。副市长要找谁登记？找你吗？这个重点先来讲这个、你的口号不要再叫，我要的是实物。找谁登记？钱要偷领？是跟议员再补充做一个说明哈、哦。那现在因为整个我们在预算上哈、哦，一些议会啊会来在这个最佳减预算里面来做支持。是感谢议员哈，刚刚跟所有议员专业来支持哦。那起码现在就是我们因为大部分的孩子啦哈。哦都会进到托婴中心或这个幼儿园哈、哦。那幼儿园的这一部分呢、啊，因为原来就有五岁的这个免学费的。你七月能正式上路吗？是啊，是啊。保证吗？是。然后现在托育中心无一间哈、哦，接到讯息，无啥啥，到底是要补助两千啊三千？本席这个提案，真侪议员的联署，咱是希望农民观赏。你读私立嘛嘛好，公立要挤袂入去，私立要你读，你去读。那每个月这个囡仔学龄前一个月三千块，简简单单，慢慢讲啊，这你要安那读，对吧、我们都补助。我觉得副市长，你感觉这个政策好唔好？安尼是不是每一个人拢得到一个真大的鼓励？生囡嘛好，就业嘛好，拢有迄个勇气。你看安怎？是，感谢议员吼。咱即马当然这个，咱目前这个一条龙的这个整个托一条龙的这个政策了吼，当然考虑到咱即马市政财库吼，所以功能第这个最佳减预算先针对目前所推出的这些政策，不管在幼儿园、托婴中心或保姆，还有这个特别有困境的这些特殊家庭都会做补助。那这个前提啊，我想是我们主要推的一个方向哈。所以在今年七月开始启动之后啊，那么就可以。透过教育局的这个体系，还有社会局这个体系啊，会请这些机构来做协助。哦、嘿，副市长，七月要上路，正式就抓会哈、哦。这哪咱议会议员拢全力来支持哦，这里已审通过，当然一定要马上就做这个执行。嘿，是。你托婴中心下一个二到三千，是要两千，还是要两千一，还是要两千九，还是要三千？我觉得本席的建议也提案了。获得多数议员的同意，是不是的？每一个囡仔三千，分分会较紧，你对伊帮助嘛较有快。二到三是一个模糊的空间呐、啊，我们不知道究竟是二还是三。副市长，咱是不是一家对这件代志，对不？我们应该做一个声明，让家长较有一个依据啦。
因为这里想明确的这个讯息了哈，我想会再请社会局就非常明确的给，因为未来会得到这些补助的，就是到托婴中心哈。我想对这些机构啊，之前也召开过说明会，可能我们再来继续加强哈，把非常明确的讯息给这些机构的这些负责的，那家长来跟他们做互动的时候，就会给出非常明确的这个讯息。那现在局长的意思讲，你确实会执行哦，七月要执行哦。好，我希望啊。我来去你的身躯边，这个物件在你的背书之下，绝对执行。我叫每一个家长拢看。妈妈哭啦，可怜啦，无钱人读啦，无人通顾啦。来啦，就爱心。来啦，你唔敢笑一个哦、喔。副市长要保证啊啦，我跟你讲，你别哭，这个要紧，你看囡仔有你带。你说这个高水的孩子是阿斗啊，是咱本国的主席，你给看嘛，买买叫啦，这是咱那看的还像阿斗啊，还像阿斗啊，我跟你说这矮脑壳去头上，这个人我会骗很多吗？那么漂亮啊，嘿，七月开始哦，补助绝对落实，副市长代表咱市长背书啦，林市长也签字者哈，谢谢你，好，谢谢议员，谢谢。也嘛支持对吧？因为伊那唔过，是要安怎叫人生囝？谢谢，搁针对，拄只议员同仁讲品德教育，对个真要紧呢。我听讲你之前无偌久吼，我那为着一个品德的问题吼，我那带一个校长去人兜去，甲一个议员会室的会噶。吼，这个品德啊，我感觉品德教育要为家己先要求啦。哦、我在讲哪一件事，你知道？有时候局长很委屈啦，真济代志呀，咱要要求市政府做好，其实真正袂使用个人的态度、个人的角度，我感觉无够，做的是大局的。所以针对一件代志呀，本身感觉你家的校长就委屈的啦，我只能这样跟你讲，因为我都知道一切了。所以啊，在这里我还要再来了解一下我的平民的托育中心，因为本席。在台中市推动了，因为我看到朱立伦啊去设个托婴中心，真正赚一个月6000块，马上就提出，这应该在101年，今嘛拢落实啊，应该大台中有4到5个点，4到5个点的当中呢，我们太平区选定了2个点，目前他孤儿卫生所有一处已经收了30个婴儿，非常的家长非常满意。也是讲受到大家欢迎，过来的是就为的是平林图书馆的2楼，现在已经好久了，我不知道现在进行到什么地步。之前是在讲6年内就要启用，唔过即嘛龙团队上来以后，我不知道这个事情已经衔接到什么位置了。我想这个工课，副市长你敢知影这件代志？详细的进度我要再了解一下。你唔知影哦，这袂使怪你，因为代志真多。这应该是社会局那边在做的工作，那我现在也请你们教育局嘛留意一下，因为这有关教育嘛，那这样子的一个工作哈，新闻局长你别串联嘛，你这年轻有为，我跟你讲，我那个平林托婴中心嘛，今年到去年都要好，今嘛袂好，我希望龙团队要再接再厉的把它适度的推，而且我也想知道啊，到底是安怎个今嘛拢无消无息？您知道这件事吗？细节不清楚。你唔知啊？哈，不清楚。那这样子的话，哈，我在想，针对都假温先后，请坐下。谢谢。我们整个托婴的事啊，我的希望很重要。我们现在的少子化已经是国安层级的危险了，像这种情形下，囡仔都跟我们生将危险。好，你家在古中，你也是两年哈，所以整个在这里，我有一个我们这个所有哈大台中年度收入婴儿出生的数据，我想这个数据你们也都很容易拿到，也会清楚。现在婴儿目前来讲呢，一年平均呢、啊、都有2万多个 baby 在出生，尤其一百年哈，一九十九年有新嘛，一百年生24000多个小孩。101年现在生几堆，你知无？会较侪，生育率提高，28000多的小孩的 baby， 因为一百年嘛，百年好合，大家都算你迄个先结婚，所以啊，这样子的一个数据啊，这个年度
甲生肖拢有关系。所以在这种前提下，属龙的小孩，我记得那一年生出来啊，目前嘛拢差不多两岁多三岁，而且他们现在有很多的家长足侪，就是很拥挤。咱中华义工各位一百年。百年好合，大家要认真结，认真生。各位在龙年，大家在车边吼，结婚生囝，今麦在这囡仔拢无第一，所以我今麦是在想讲，除了咱每个月3000补助以外，是毋是副市长你伫咱教育这地吼，学龄前的囡仔，你今麦刚刚我们已经承诺了，对不？也提案了嘛，所以被安怎讲来认真的把这件事做一个认真的执行。但是我刚刚要讲的还是七月底以前，你一定要落实哦。很多家长已经开始吼，开始咧订钱工，哪吵拢无影，因拢无法度处理。我是咧想，这个工课啊，咱绝对袂使漏开。这张文宣大概做大张，漏开龙团队，咱的林市长会真无面子，因为这款的吼，含这哪个跳票吼，后摆就变人啊。所以我的意思是，你这个执行一定要全面性的，而且执行力一定爱搞。哎呦，唔好家长失望。我是咧想讲，你即马。这些工作你也不能七月要执行，应该你现在你就有所动作呢。那你这些动作你准备什么时候上路？我坦白跟乡亲说什么时候可以上路，七月要执行的东西你认为什么时候可以开始登记上路，你可以回答吗？赵建，谢谢刚才议员的指教哈。那因为在这个之前，我包含我们这个议会这边啊，也一直觉得说在预算上应该要尊重议会哦。但是我想再往下，就如刚才议员所提到哦，现在我们各委员会啊已经经过这个初审哈，所以呢教育局跟社会局我们会全面的来跟这些机构啊再更明确的。这个时程还有补助的这个标准齁、哦、让所有未来在执行的幼儿园托婴中心这个能够完全的掌握到齁、哦、那我想这样跟家长之间就可以给非常明确的，那一定是在只要议会我们通过这个预算呢、啊、就全面的来配动。我跟你说啦，是你配套还出来啦，副市长是你七月要上路你不能再拖刷哦，是追加钱这个一定不贵嘛，不能你啊不要漏开哦，开天窗哦，是对不？在教育的这地，尤其托育的这地，我跟你讲，本社全力给你支持。感谢。但是每个月3000块，你要去筹措，对所有学龄前的囡仔有一个交代，给做一个适度的补助。我想啊，都袂少子化，较敢生嘛，社会都袂欠人才，因为专业袂使在社会上班，所以我想这很重要。所以你现在的启程就是开始一平安呢，你不能说我要再去了解呢，开始执行补助了，知道。好，谢谢。谢谢李立华议员哈。接下来我们请曾朝荣议员质询。感谢主席。今天哈，咱副市长跟咱各局处啊，这局长哈，针对着今天的质询啊哈，有几项啊，我希望讲，吼咱共同打咱台中市吼拄着的问题，吼我是基层所听到的，我嘛是只做真明确、真详细，而且反映啊，希望咱利用想出更好的对策来。做改变做创新做执行。第一项啊，我相信啊，经过台中市现在你也看到能够拿到教育学分拿到教师资格在那里阿姨逮捕啊，要来找一个正常的这个教师的工作的，我相信在台中市绝对是几万人以上，这几万人其实他们年轻人大学充满了理想教学的理想，教学的抱负，但是呢，面对了台中市现在吼整个吼这个教师聘任吼教师禁用等等之类，我相信这样吼和足侪这样年轻人吼走出社会吼，包括是已经有具备老师的资格人啊吼，感觉非常的失望了。吼，而且呢，不只是老师失望，而且在受教的学生吼真正嘛真失望。吼，像讲诶，现在咱从一年级到六年级吼国小。必然的，这是咱的吼啊，基本义务教育吼、哦，国中三年嘛是，赶快，你敢知影即马足紧足侪即学生啊入来，一个新的学习站起来，大家整理，老师好，请问老师你能够教我们几堂课？老师你能够在这里多久？你能够教我们多久？你多久会离开我们？这个是非常平常啊吼、哦，你看去看抖音，即学生啊所发出的疑问。你敢知影讲吼，顶年啦，台中市，经过吼，台中市
这个老师的聘任，哈、哦，老师的聘任所开出的名额啊，哈、哦，需求老师啊，哈、哦，你敢知影定你几个？迄、那个家长，你可能定你也未来了，哈、哦。这个数据哈，真正我相信听着大家会感觉非常突兀了。定你啊，哈，咱正式上网公告招收老师啊，哈、哦，是4640个。哦，这个数据啊，哈，这是整个哈、哦、国家教育部公布的数据哦，台中市，哦，咱有正式4640个老师的需求，结果呢，我们真正的正式老师才几个，这比的恁真正听到会昏去啊！啊，局长你敢知啊？真正去年老师才283个，等于是说100个内底，刚才有6个是正式老师，那以后嘞，吼、哦，有2934个是代理老师。勉强哦，代理老师也当吼，跟咱教育局吼、哦、一年一聘代理老师吼、哦，包括他的哦钟点费，还有部分呐、啊、吼，哎、欸，我用直接做一年，有偌济代课老师你知道？有1289个代课老师，这1289个代课老师吼、哦，有的上一个月啊，有的上几堂课吼、哦、就离开，吼、哦、就必须要吼、哦、告别这些学生。恁咱来用最平常心来来哈。想一下，如果今天我是一个代理老师，我今年在这里代理，我明年在哪里又打一个问号？咱一个老师啊，吼，要开始教这学生啊，我相信咱若一个正式的老师，他会有所准备哦。而且，吼，我就是带这班哦，甚至从一年级，像国中的，从一年级带到三年级。但是嘞，我今仔如果是一个代理老师，我每年要去找头路，爱搁一个，吼，我要准备考试。吼、哦，我要过来为我家己的未来，吼、哦、来，迄是足惶恐的。你看一个基本老师，吼、哦，伊都已经足惶恐的呀。你看阿伯所教出来这些囡仔，吼、哦，他们的整个思维，吼、哦，包括他们的整个道德观念，吼、哦，包括他们整个中心思想，都会有所落差。吼、哦，这点真的教育不能省，这教育未使省。到底咱这个问题，这个环节是出在倒位？吼、哦，咱真正来做一个检讨。吼、哦，咱想讲台北市啊，台北市。哦、他们去年总共对外招收7300个学生，其实台北市人口嘛比人家旧、哦、都市面积嘛比人家旧，我们直辖市啊，我们的位阶我们的财政状况都不输台北，台北市啊、哦、7300个学生、哦、老师的需求里面他们正式任用了4075个、哦、是达到 56%， 就是说我老师开缺出来，我要的，我是一个正式老师，啊，好，这老师啊，哈，无后顾之忧。好，这老师，哎，我入来了，哈，我用全心全力，哈，做好最好的准备，哈，打咱这个学子未来伊要爱的物件，哈，从各个领域、各个面向，哈，各个专业，我拢去来做准备，哈，跟小朋友共同成长，哈，来培育，哈，咱未来上好的下一代。所以讲这点嘛，哈。局长，真的，我们大家是不是跟市长大家好好想一下？好，尤其是现在哈面临了很多少子化，咱每年我知影讲这个问题哈，就是讲少子化之后，我们班级数会减少很多，减少很多，又腾出了很多。我听讲每年啊，上届无减100，要总起码200班，195班嘛。啊，195班，这些老师等于又会很多老师又会沦为哦，又会沦为。哦，一挂些流浪教师啊，啊，这个问题咱要来解决。哦，其实是不是讲咱来面对一下，思考一下？哦，像那台北市会使哩，啊，咱这方面，哦，他们直辖市做比我们好，做比我们好、哦、更进步的地方，哦，咱嘛来学习一下，在整个教育教师的监会里面，哦，咱是来做适当的调整。哦，这第一项的建议。第二项啊，哈、哦，嘛是同款，经过在这个教育的领域上面啦、啊，哈、哦。咱对小孩子、哦、他们的延续性、哦、这点我平时来 做一个建议、哦、就是说、欸、像我们台中市我一直在强调、哦、我是这样已经做13年执行13年，但是一直没变化、哦、就是、欸、我们小学有或许有各项的才艺、哦、各项的、哦、这种音乐班等等之类的、哦、像我们光复国小有今后啊，今后的国乐班、哦、光复国小结束之后毕业之后他们出路是哪里、哦、国中因为国乐，因是一生，你看现在有多少哦，有才华的人士，他一生就是二胡是他的权威，哦，
某一项琵琶、哦、是他的顶级权威、哦、这个孩子从国小甚至从更小的年纪、哦、他学到国中、哦、国中勉强、哦、又有双十国中国语班，但是呢高中就没有出路了、哦、我们台中市一个直辖市，一个这么有规模200多万人口的都市，到高中现在12年国教是赶快是回归义务教育，已经达到12年国教，但是这些学生的出路，你敢知道我们台中市这些学生多可怜、哦、要去到台南去到读，要去到台北去到读，高中生要流浪又流落外县市去寄托自己、哦、这种专业班，我觉得说、哦、这点、哦、实在是我们台中市、哦、这责无旁贷啦、哦、我已经直接说十几年了、哦、也是没进步没改变、啊、而且没实施啦、哦、我觉得替我们台中市这些学子、哦、感觉非常的这个不甘。来，过来啊！哈，咱这个教育制度，十二年国教的升学制度了哈。我想真的这是哈、哦，教育部目前的全国一塌糊涂，哦，一塌糊涂。当然，咱台中市啊，哈，是去年哦紧急啊定了哦一些方案，哦，包括111啊这个方案啊，我局长或许真的你是哦刚来，这方面哦有较清楚的哈，较了解，是不是？那科长啊，哈，用代表来回答一下，哦，想开起嘛。咱今年吼103年了哈，上届起码咱整个升学制度应该是中彰投来对呀吼，咱台中市算最有制度的吼，咱采取这个吼111方案啊，明年咧，明年听讲搁要改变啦，吼局长你先你无你回答一下，好，袁局长。好啊，主席啊，谢谢曾议员刚才到现在提的三个问题，都是教育中的最关键的，一个是超老师跟代理老师，这个怎么帮学校活化？那超老师有个安顿的地方，那这个我们的这个代理老师也可以进得来，那降低代理老师的比例跟数量。第二个就是谈到艺才班的一个三级制，目前盘点国立的高中或者我们自己的完中，有没有让这个音乐人才可以继续从国中之后再往上？好，那第三个问题就是12年国教，确实，有去年惨痛的教训之后，各个就学区确实发挥了一个警惕的作用。那目前实施的111这样的一个，只是一个积分的一个转换，那这个转换我的了解呢，我们做过2次的模拟的一个分发，那么把去年低分高就或者是说填了一堆，结果学校的国立即便是学生理想中的中学也未必能够招满学生，这样的乱象呢，那么我看了2次的一个模拟的一个情况呢，实际上是几乎是已经是这种情形在今年虽然还没开下个礼拜这个礼拜六礼拜天才是会考，所以已经避免了。这111是说把你5科的一个会考，那么转换成因为4等力3标试嘛，就变成7在我们都乘以3的话，就变成21点。我了解。21点乘以5科。这点我很清楚，我很清楚。来，是 OK 的啦。志愿序啊，哈，志愿序当然那个排行啊，去年是填一个学校，对，算一个序嘛，哈，现在已经调整到同一个学校那个序。对，4个学校一个群组。那是基本是比较好的一个政策了哈。好，这一点大概都能够非常清楚。有一点啊，就是整个招生啊网站台中市的建构，你可以上网看一下，台北市他们整个招生，他们整个制度是非常明确，都有经过整理，但是台中市教育局里面他网站是直接丢上去而已，就把各个法令法条一塌糊涂，非常的杂乱，希望就我们的专业地方能够一目了然，让这些家长甚至学生上去网站，他们能够非常简易的看懂我们整个制度的一个规范，是，这点给你做最好的建议了。很棒，很棒的建议。我们不但在平面媒体或者是网站上都很清楚，我们甚至还有电板，还有一本通这样的一个手册，所以家长都可以拿得到。好，谢谢。时间开始紧紧，其实文化局啊，文化局长，你到这里来，当然我们期待啊，以你过去整个一生为台湾文化的创作，包括很多文化的一个推动，非常感佩了。但是台中市啊，过去在几十年前，整个文化城的位阶，现在几乎了哈，已经非常的不值得国人了来做这项文化的一个推动。其实台中市还有很多文化的内涵呐，这点好，咱期待你也当来做更加好的这个创新。我
几项，哦，包括咱即摆吼，即个很多文创的地方类似啦，吼，旧有的吼，即个金公教的房舍，吼，即一台南都做了真好，吼，台南甲高雄，咱来用做借鉴啦，吼，啊，即样人最好的所在，咱来学习金公教的一个房舍宿舍。哦，包括咱真侪公家留落来就有遗址的地方，哦，值得来推动诶。我记一个咧，我想讲，哦，我九号步道停车场进去里面有十个弹药库，哦，这十个弹药库啊，哈，其实还是大门深锁，哦，可能哦，决定下唔知啊，包括咱同仁，哦，内底啊，哈，过去金浦库，哦，是咱哦战备戒严时期，迄内底拢藏弹药、藏炸弹，哦，藏真侪，但是这个。空洞内底，哦，非常的哦延长啊，而且是不是讲在迄方面，哦，即马每工啊，吼，底下几乎有万人以上，底下你在登山健行，啊，是不是讲用更充分的利用，哦，就文化资产，哦，文化的哦一种创新，哦，艺术的创新，也当达到跟观光过做更加好的这个结合跟推动，哦，这点嘛，吼，我希望讲也当来，哦，做这方面，啊，过来就是文化局啊，吼，其实去年。啊，锁定的几点啊，哈，这个绩效目标，哦，包括这个哦目标值哈，达成度拢100%，到底是定起来这个目标值上低啊，是安怎？哦，我感觉办理国际这个国际展演活动哈，推展国际文化交流，哦，锁定的目标执行力嘛100%，哦，台中马祖国际观光节，哦，它的定的目标执行力嘛拢100%，啊，扩大大墩美展国际。哦，所定的目标达成率都达到100%，但是哈、哦，本身哈、哦、感慨真深嘛。哦，咱想讲，哦，这个办理台中市爵士音乐节，哦，咱当然国外邀请来团体有16团，国内33团，但是咧，咱台中市啊，哈、哦，更加重要是讲要让它培植咱在地的文化、在地的乐团，要让它让咱在地哈、哦、有表演的机会，重视我们的表演。程度没有像人家这么好，但是咧，这是咱的根，咱要让咱的根，吼、哦，一台中市会当扎实的，吼、哦，来，吼、哦，用稳扎稳打。这上个起码都是爱好舞台，所以讲一年开哈尼啊侪钱，吼、哦，类似像这种的台中市爵士音乐节，敢买来定一下讲，吼、哦，40%、20%，都是咱台中市家己这个团体，和咱台中市的团体，吼、哦，目前输人，但是咧，伊有机会。吼、哦，即咱家己的，咱就是爱来栽培，爱来照顾，爱好提升。吼、哦，这点蛮希望咱共同来做。好、哦，我再嘛记过咧，咱台中市吼、哦、有一个太鼓，葫芦墩太鼓，伊是咱台湾比赛第一名。太鼓哦，第一名，去到日本摕到世界，吼、哦，日本过去的奖杯唔爱同炸出来，今年同款，那么是搁打前三名的奖杯抱回台湾。好，谢谢郑朝荣议员。接下来我们请范松玉议员，现在开始。主席啊，各局处所长，还有我们的记者先生啊，大家午安，大家好。在我执行之前哈、啊，我们先让各位哈、啊、看几张那个 PowerPoint 哈、啊，那么请那个视听啊，把那 PowerPoint。那个下一张啊，把下一张。各位看一下哈，大家看到这几张图哈，应该不难发现这几张图应该就是我们耳熟能详的一个洲际棒球场哈。旁边那个上面那个图应该是小水池哈，啊，现在都有看到有水池，但是没有水哈。啊，旁边那个草皮也是一样破烂不堪。再往下一张哈，我们看下一张一下。那这边是洲际棒球场旁边这个墙壁哦，都已经剥落了哈。然后你看那个。血血就掉在地上了。这个如果行人经过的话，有可能会砸到行人啊。然后让我们再看下一张，看到没有？它那个砖块哈，铺到砖也都是凹陷下去的哈。啊，可能是因为年久失修啊，包括那个下雨的时候，整个那个路面的坍塌，草皮也是都没有在整理哈。好，我们再看下一张。哦，这个也是一样，旁边的那个人行道旁边的护道砖也都是剥落了。
啊，那个人行道也都是凹陷下去，人都走过的那个当中，如果不小心的话，就可能哈、啊、会摔倒或是那个受伤。我们再看下一张 ，OK， 这就是我们看的迷你小巨蛋，啊，迷你小巨蛋。首先我要请教一下我们那个教育局局长哈、啊，你知不知道洲际棒球场跟迷你小巨蛋是你的业务，你知道吗？那你知道说我们跟他的签的契约是属于什么样的一个契约？你可不可以回答我一下？朱弟啊，谢谢我管你哦。等一下，处长，体育处长，朱弟啊，你还是坐过去好了哈，围魏救赵吧，赶快你接轨了。哦，不客气了。哦，这个问题确实真要解决，这不解决是还是？我知道他跟民间的契约是签什么契约？跟哪一个集团签的契约？哦，我知道是五羊哈，五羊啊哈。哎，对。那五羊，我想大家应该对他应该并不是很陌生的、啊、哈，他就是我们台中市的日月千禧的饭店的董事长，啊，那因为现在财务的问题可能有易主嘛，那加上是我们之前台中县的一个媒体的威达，啊，应该是一个最大的股东也是董事长哈，那他跟我们当初市政府2009年所签的契约是属于什么样的契约？在不？唔在？这把是 OT。BOT OT、啊、再加一个 BOT 嘿，一个共几个 OT 加 BOT、啊、OT 所以说你根本都不懂嘛、啊、我实在我们当初跟他签的契约就是 ROT OK 那 ROT 的精神是什么精神你知道吗？来不出你没回答不啊，跟你接轨你不爱接轨啊，不要紧了啊，不要紧了，黄处长来回答，你讲的你坐下，葛丁姐姐。还是谢谢主席，谢谢翻译员哈。我想，市政府在九十八。简单回答我一下就好了。嘿，这样。ROT 的精神是什么精神？啊 ，ROT 是 repair 是修复哈、哦，修复的一个精神啊。我们这个修复加项维修 operation 啊 transfer 对 ，OK 是都有他职责嘛？他有没有尽到责任？报告议员，这个案子哈，刚开始签的时候比较像是一个 OT 球场 OT 给。这个五羊来营运管理，但是你有附带要做一个迷你小巨蛋，不是吗？有附带要盖1300个汽车停车位，跟3350个机车停车位，还有一个符合奥运种类的，好这样子的一个奥运的种类嘛。那我请上你抬头看一下，是这一颗迷你小巨蛋，它的面积有多大？有没有我们新闻局长的89000多平方公尺，也就是26000平，有没有？报告议员，而且它高要10层楼高，有没有？记得有不？没有。报告议员，我们89000的平方米哈、哦，应该是指整个这样子的一个基地面积啦。然后我们这个大概是12000、12000平方米。所以公立都软供嘛。啊，高诶，高多少？高度约因为它有3层楼高，好、哦，约20公尺左右。所以你10层楼高从何来？因为它还有一个就是。所以说你做了，你这一块价格，我等一下。所以说你们新闻局长，你们上礼拜对外禁止发言，你所代表的发言是代表我们教育局长发言呢，还是代表我们处长的发言，还是代表市长的发言？哎，报告。你刚才刚回答就、哦、那个报告翻译员，那个新闻局的执掌就是执掌新闻发布，所以有时候有媒体会询问新闻局对这件事情的看法，那我就进行回应。你的要更要再次协商，是要给五羊建设有一些期限，这个是你们的决定吗？这是市府的立场，也就是代表市长立场。对，是市府立场，是不是市长立场，还是教育局长立场，还是市长立场？是一致的。是一致的，你确定的、哦？是的。好，你请坐一下，葛弟啊，一个将近10公顷的土地面积啊，每年的租金才只有150万到170万而已。我帮你换算下来，每一个月每一坪的租金不到5块钱，只有4到5块钱而已。附近的租金啊，土地的费用。最就爱500块一箱啊！我们租给人家一个月每平不到5块钱，而且我们要他怎么样建设一个餐饮中心、跟观光饭店以及百货卖场。结果2009年到现在，
只闻楼梯响，不闻人下来，通通没有再盖。那我再请教一下处长，你的任期是从现在新政府开始到现在，还是你在前朝的时候你也担任处长？包主席，报告范议员，我是102年1月4号回来台中市服务。你做什么？那时候担任什么样职务？那时候也是处长。好，你下贼号是，所以我认为你代乎职守。在去年的时候，去年的9月本来就应该要完工了，但是他没有如期的完成，连盖都没有盖，所以我们那个时候前朝的时候，我们给他270天的延限期，到现在6月30号，6月就要到期了，只有完成了20%的一个工程。当初去年的时候，你的教育局长，去年的教育局长不是现在教育局长，五羊以环评没有过，无法进行开发为理由，希望要求展延，但是市府不同意，双方进入协调的会议。若9月23号无法解决，市府就会与五羊解除契约，没收已远的履约保证金，并重新招标。这是去年九月，2014年的6月10号的新闻稿。处长，你要改回答好哦，那不会习惯你讲我的虎头蛇事哦，我是对不对？你已经说他已经去年给他一个机会了，那为何我们市政府的新闻局长还对外宣布怎么样？假设要求对方提出工程的开发时程以及营运的规则，假设谈判不成，若无法为市民及 市政府争取最大的利益的时候，不排除解约跟追究法律责任。你们给我讲啥？你们谈判不成是怎么样？都已经给他一个期限了，那你们还要再谈一遍吗？处长，是你现在以你过去的经验，以你过去的职责，以你过去没有监督的职责一个立场上来讲，你是不是应该要建议市长马上解除契约，叫病叫行，难道不是吗？难道你现在你跟市长的提议，也就是说刚刚新闻局长讲的，你的意思意见都是一样？请问一下教育局长，你回答我一下，你有没有给局长这样的一个看法？有没有给市长一个建议？来，你回答我一下。我没有讨论过了哈，报告议员，我想关键可能查在就是说，因为他有签契约，只能就契约这个基底来做协商跟讨论，所以我想，这个问题是要解决，没有错。加下，你来拉过，拉过来做不成，你都唔免讲阿济，叫病叫行。那何谓的你们的市政府，还有所谓的协商跟谈判不成？我搞不清楚啊，局长，你们的意见都一样，那请问一下，那谁的意见出问题？啊，肯定啊。所以现在各位，你有没有给市长建议？你回答我就好了。跟欢迎，就是说，因为6月10号也快到了，所以我们就由市长来组成一个专案小组，我们在协商，然后定案。所以现在我也不敢给你一个答案，现在还在协商当中吗？你记得跟他讲。我这边来问讲，当初市长对外发布的这样的一个消息的时候，由我们新闻局长代表发言的时候，你们处长、局长有没有给市长最明确的一个确认？有没有？小组会议有。基本上我们有提供这样的资料啦，那么来做讨论的一个对象。所以说，我认为这样的一个看法，只是在又再次的怎么样，土地厂商放水的嫌疑嘛。我问你，新闻局长，你的谈判不成，什么叫谈判不成？包议员，你的增加利益，什么叫增加利益？也只不过是延长工时给他们而已嘛，延长到年底而已嘛。那如果再次跳票呢？你们肩膀主上就背了，就要跳了去。麦克风没有啊，好。包括我回应一下，基本上教育局跟我当时的发言以及体育处的立场是一致的。基本上
这一间公司五洋集团，它在六月十号无法完成工期，基本上就是违约。可是因为现在时间还没到，那我们现在市府对他的立场很清楚，就是我们会开始跟他谈，他什么，他可不可以提出完整的期程跟给予市府更好的权益？假如无法，我们不排除解约。所以议员，其实我们立场是一致的，我们希望能够为市府争取到更好的。你的一致建立在什么基础上？建立在违背契约的基础上。嗯，建立在怎么样？让他更大的工时的基础上。建立在怎么样？再次让渡的契约上，一个一年150万的租金，每平不到5万块钱的租金来讲，我不相信任何一个承包商，任何一个外面的人，我想他都很乐意来做承办这样一个洲际棒球场。况且大家现在所看到的，他的除了作为洲际棒球场，他没有尽到维护的责任之外，听说牛棚里面，我是没有办法进去到里面拍摄，还有很多漏水的问题，处长是不是？这个有一些问题哈，我们都会督促五洋这边来改善，包括我们议员刚刚所拍的那些，我们每三个月会开一次履约的管理会议，我们都会提报这边督促五洋这边来做一个处理。那处长，你个人认为这样的契约要不要再给他延到年底？你简单回答我一下就好了。这个市政府这边的三方都搞不拢。他还有另外缴一笔那个开发的一个权利金3000万了、啊、哈，每年大概土地租金大概是172万左右。然后这个案子，我们其实现在按照促参法的一个精神的话，双方如果对这个契约的一个部分履行有问题的话，我们都还可以透过一些协调或者是这样子谈的一个机制。所以市政府这边目前啊也不排除说这个约要把它解掉，只要缴钱就可以再延期的，就是了。开发权利金是之前刚开始开发的时候就缴的，对吧？跟那个没有关系。一亿元嘛，包括现在那个是履约保证金，履约保证金嘛，是那是一亿，应该是要解除契约嘛。这是你去年的时候，教育局长就已经很明确的讲清楚了，给他270天，如果再做不好的话，就解除契约。你讲得那么清楚了，况且这些小巨蛋，他是不是真的有做到那么大的空间？一楼是要会议厅。是要餐厅，是要一些招待场所。二楼是要合乎奥运比赛规则的羽球场，对不对？还有一些重量训练的地方。楼上上面要容纳三千多人的一个观众的席次，你看嘛，那个所在有符合不？没有。主席，你讲。报告议员，因为他这个哈是分为前面的5年的一个新建期，加后面45年的一个营运，所以前面这个5年的合约。哦，它里面就是刚刚跟您报告的那个三个条件，它一定要符合，才有后面要同意他们盖商场、盖饭店，那个是另外一个后面的。我知嘛，你这个营屋哦，五个栋楼容纳那么多不？它这个部分是一楼，它也可以做一些你这个营屋都容纳那么多不？你自己看一下，你有没有去看过现场？我进去看过。我都3000多人吗？它是二楼、三楼这边的整个，包括移动式的座位，加起来才有。对嘛？对，加起来。所以那是不是做个样板一下？所以我是认为处长，你要步步小心啊，你已经留校查看了。如果你任何在签契约在延期的时候，你们自己要挂保证，那不外送政风处，外送廉政委员会，你哪个做没想的心啊？你敢延期，你就敢完成，因为你已经第二次犯。如果要不的话，你就是解除契约。叫病叫给啊，可不可以？对吧？一个专案的讨论嘛，嘿。好，谢谢范松议员的质询。接下来我们请吴琼华议员现在开始质询。好，谢谢。那个大家早哈，大家好。那我看我们。其实局长也都非常用心，要想要把事情做好。那我想请一下我们文化局长哈，你上任来，其实很多文化局的业务上你也非常的注意。那我想说，我看一下两张照片好不好？第一张，这个啊，第二张，再下一张。局长，你有印象吗？这种东西你有印象吗？你请回答吧。好，谢谢议员。这是我们文化局所建置的 Reading Bar。这个目前还有在使用吗？
有的。有继续要继续在朝这个方向，还是会继续使用？我们会进行检讨，因为 Reading Bar 虽然是一个很好的构想啊，但是呢，实施以来，确实呢有一些问题啊，譬如说像它的遗失率呢比较高啊，那所以破坏力高吗？是，对对。那目前还有几座？32座，剩下32座哈。其实这个部分，因为我有看你的报告，阅读的部分你也很重视啦。那因为这是一个其中啊，后来他们在推动的时候啊，很多企业也非常热心的来赞助。那我是希望说这种也不错的东西，那以你们的经验专业，我想哦也不要浪费，因为这当初一座也要10几万哦，也是不少钱。那是不是在这边你们要发挥它更大的功能，好不好？好的，因为这个图书类我有看你有一些理想嘛，哈，那你请坐。那我想再请一下哈，在我们有关你的整个报告当中，我都看不到我们文化局的一个部分，就是说我们很多个文化中心等等这种单位都有志工吗？局长。谢谢主席，这个谢谢议员，我们文化中心都有志工，包括文资处跟我们的区土。你们全部现在志工有多少人？有1100多人。才1000多吗？是吗？2200多人。应该2000多吧。对。然后，因为我看到你说你的报告当中从头到尾都没有提到我们本局的志工的部分，那因为志工原本就是来协助你们局处一推广，然后现场的一些工作嘛，也是非常值得重视啦，非常值得去探讨一下。因为你好像没有半个字写到志工的部分哦，所以我想要请问你这部分的问题，就是说你既然有2000多位的志工，你的经费怎么编，你知道吗？我们各个单位都有编有这个都不一样。可是我发现哈，我发现我们志工有分级数哎，有分不同级哎。我觉得我们志工被分了3级的感觉啊，哈，为什么会这么讲呢？因为在这个部分看得很清楚啊，志工的部分每一个单位，每一个部分哈，这样你看得清楚吗？你看了哈，这个104年度，你看每一个文化局也好，我们港区艺术中心、艺文中心，所有的这个都好，他的志工人数都不一样，然后甚至连他的预算数，你们编的预算更不一样。那我发现有的人数很多，可是却那个金额却不是很多；那有的人数少，那金额却只有很多，这样子来编法。因为我不晓得你这次是依据哪个部分来做编的，你可以简单讲一下吗？你是依据什么？你是用什么依据来编的？报告议员，我们的志工数啊，是各个单位的招募，当然都是自愿的，而不是有一个固定的额度在那边。所以呢，有一些地方呢，志工参与率比较高，所以呢，当然那边的志工人数会比较多。不过你说志工人数高，钱不一定多哎。你看这份资料很明显嘛，那我问你一下，像你文化资产处30万的这一个分配预算，你文化资产总共有100多位的这个志工嘛，对不对？对。好，那你港区艺术中心它也编了36，其实资产处起来也比起来不多。那你资产处这有几个资产处？资产处就只有一个文化资产处。那文化资产的部分有几个？有143位，143位志工嘛。是。那你30万的这个，是有帮他们办了什么？教育。有志工的保险哈，还有他们的研习、参访、联谊啊，跟表扬等等，都有嘛。是。可是我发现哦，你这些真的分配的不平均呐。非常的不平均哦，因为你自己看哦，你除了这些以外，培养
你说有一些要独立解说的，像资产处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方，因为你们这个年度应该是都一直在加强这个区块，好像一些文化资产的维修啦、修护啦，你们都编经费在做。可是这些志工，我不晓得他们是否有真正到怎么来培训他们，有固定的培训基础吗？还是怎么样？可不可以简单说一下？有没有独立？有没有可以他有办法训练到他可以独立来做一些这些啊资产处的这个解说？我们的志工呢都有经过培训哈，不止呢培训。多久的培训？有专业吗？他们会因应各种不同的场馆啊，或者是中心进行他们。你举例说一个好了，你举例说怎样因应呢？譬如像刚刚议员很重视的这个文化资产啊，我们文化资产处的志工呢，他的培训呢跟譬如说跟港区啊、跟屯区，他就不会一样，因为他的重点是在文化资产，所以包括他们的讲解的部分就不一样嘛。参访联谊啊，是看的也是到各个地方的古迹或者历史建筑啊相关的去做研习讲等等。对，这个是非常重要啊，哈，因为文化资产这种东西算是比较专业的，那你一定要必须加强他们这边志工能力的这一个部分。那因为他们所有志工享有的一个平均数哈，他们享有到他们你们分配的预算回馈在我们志工的这个身上的回馈数金额，我想这样照这个比例来讲是不一样的。那我是希望说你们这边以这个衡量的部分，是不是每个志工，因为虽然在不同的岗位上哦，不同的单位上来做这个志工，可是是不是应该不要把这个差距哦差到这么多，甚至高低差到1600多？是我是不晓得，因为是差在哪，是因为这部分比较重视训练，还是这部分啊比较重视某个部分，所以会导致成这个结果？好，所以说是不是在这个部分志工的享有平等的这个预算数，你们是不是应该再加以考量啊？哈，这个，能够把我们所有的志工照顾到比较一致，那他们享有的也不能说是什么的福利，就是享有的教育训练啦、保险啦、联谊培训等等，还有你们有说有做到一个受颁奖的一个这个制度，我相信应该要做到一个比较公正性、比较公平性的，局长。这没问题，我们当然会朝这个方向哈。但是各个中心啊，它的性质呢不太一样。譬如有的中心它是有开办研习课程，所以呢，对于志工，他如果呢还有余力也有意愿去参加这研习课程，我们对于研习课程的收费会进行打折。那有些地方呢，它本身并没有办研习课程，可能也因为这个样子，核算起来了，可能就像刚刚议员所提示的，在这个对于志工的回馈上呢是有一点差距啊，这个我们会再检讨。对，其实这差距我们讲真的。北亚利志工、万马志工，那大家会觉得说，为什么？那我们受到的待遇是的确是不太一样。那虽然你们有这个说辞啊，哈说法，可是我相信志工，我想好像教育局一样，所有的协助学校的志工，我想他们的待遇所受到的一些照顾是一样的。那我希望说，在文化局这边能够提升到是一样的。好，你请坐。好，谢谢。那因为我一直在看你的报告里面，完全都看不到你对志工有所一句形容都没有。所以我觉得这个区块你应该要更加的重视哈，我们志工来协助我们文化局的所有的这一些工作也是非常的必要，也非常的辛苦了哈。希望这一点你们能够以后在我们这个经费调整上能够看到有所改变。好，局长，可以吗？没问题，谢谢议员指教，谢谢。那我想请教育局这边，局长，你有感受到你？自己做的到目前为止啦，哈，你上任以来，你走了几间你自己走过几间学校，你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你请说，还是你都完全都不曾去接触过学校？主席，谢谢吴议员。不敢说很多，因为也排了很多行程哈。那么大概还不到20所，但10几所是绝对100%有，哎。快到20所，不到20所。对，其实这样是很少，真的很少。我了解。好，那偏远地区你去过几所？你知道吗？界定的话，新社那边我去了。你讲得出来吗？偏远的学校哪几所？你去过的就好了。
你没去过没关系啊，你有去过偏远的。对，我知道，嘿，我倒是有规划了，但是所以还没去过偏远的。东市新社有去过，东市就去了几所了啦，嘿，包括国中、国小、新社那边高中，也都去过了。嘿，其实啊，因为现在校园的所有的教学啦，哈，学生的讯息、家长的讯息是很公开化的。那我想想哦，最近有听到一些学校教师团体哦，有提出，哎，这个调学校的服务，局长你知道吗？就是所谓的这个我们学校的一个请调潮哈，这个你有最近哦很多哦，你敢拢无听到？你有听过？你有听到无？个案的哈，大概是少数啦，少数还是有啦哈，那因为这个问题，其实我们不是只有这个时候才存在啦哈。那因为学校的教师工会或等等跟会长啊等等教师一定多多少少啦，我们不敢讲全部没有，也不敢讲都有，你一定有感受过，也听到，也有反映过这个问题。那我想如果说局长你说不多嘛，可就是可见有嘛，那你要怎么做处理？你目前为止你有接触到的，你有做怎样的一个处理？基本上很多老师为了这些问题没哈嘛，很多观念啊等等这些他们想要调走。一个学校经营不太容易了哈，对，那基本上我都尽量让校长们去做整体的经营，那么提供一个比较好的建议，也基本上一个校长，我们把市民把跟市长把这所学校请他经营，他应该要承担的哈。通常都是可能这个老师会请调哈，不一定是成为一个风潮，但是他各自的动机跟理由是很多了。局长啊，我知道你的意思，我刚刚有听到你讲到哈，你会交给校长。那万一这个校长又是遭到就是很多数教师反弹的一个对象的时候，我跟你讲。你要怎么处理？因为万一这个校长本身就是一个问题，那怎么办？基本上我所以永远问题都一直存在呀、啊。我不会一定是马上就是苛责校长哈。我想了解真正的背景跟脉络，那我会把不是我到他学校，就是请校长过来。我也曾经亲自到一所学校去，跟他们家长、跟他们老师做一种比较。最近吗？亲自去是你上任以来的最近吗？上来我有过，那另外这一所大概我有稍微跟他联系过，所以你这样亲身经历就有两三所了、所以我刚讲的不止啦哈，应该不止啦，我在想是不止啦。那我们也希望说教育能够稳定哦，对学校对学生是好的，好，这个影响是也是非常大的。那所以说如果说在校长遭到这种多数学校教师反弹，或者是我刚刚有讲到的教师为了某些大家的意见不合的时候想要请调的时候，我想这个情况是现在目前都有存在的，所以在这边本席要提出，提供我这边一份各校提出目前要调校服务的教师人数给我，啊，局长，因为有发生过嘛，啊，也有你正在处理当中的，所以有这个现象，我要一份资料，啊，请你在这边提出。Okay, 没问题，这个老师申请调动是很正常的，每一年都会也会有。对，没关系，你把资料给我。那因为，我们不希望说。这么多的一个教师哈、要出走要调职，那因为正常的调职我们懂吗？我们看得出来他的需求，这一些不正常的调职太多的时候真的会影响到我们学校的教学，那希望你把这一份资料完整的提供出来给本系。谢谢，刚才更正一下，我可能不止二十所了，超过二十所，因为你现在突然又想到了。对，因为那边你有去过吗？我们大雾龙地区你去过几所？我们那个区域大雾龙啊，大渡雾日龙井你去过几所？龙井就去了至少两所到三所吧。啊，大渡嘞还没。大渡有去过一所。啊，雾日嘞？雾日去过两所。哪两所？雾日国中还有一所。啊，不过他是私立中学。国小吗？私立中学。私立中学。对。私立只有明道。明道。OK, 当然，那是一定的，那也是我，我从事这份工作，我最乐意的就是到学校去。是一定，谢谢。好，谢谢吴琼华议员。接下来我们请黄锡佳议员质询。那。校园啊，意外多啊，学生啊，
安全没有保障，是本席的一个看法跟认知啊。严局长，你认不认同？请你回答。认同这个议员的看法。好，林市长针对有意认养流浪动物的学校，每校要补助50,000元，这项政策引起我们许多议员跟市民的关心与质疑啊。那大家都担心，万一学生在校园被狗咬伤怎么办？请教教育局长，这项政策是你们教育局还是农业局、动保处提出的？请你回答。跟议员报告。他给你了。这个是有协调了解过的。谁提出的啦？由我们主动啊，你主动提出，为主提出，啊、为主、啊，不是主动，你知道狂犬病吧？知道。是。那狂犬病万一被咬，严不严重？这当然是相当严重。啊，严重。你认为你的政策出不出招？跟黄远报告，所领养的今天所有的人都有全部到齐吗？教育局有吗？有，教育局都有到齐。五纳局，新闻局有，知道吗？领养这些一定都是有晶片，有经过检疫，而且我们要求定期都要做检查，所以黄远，这是一个很柔和而且很贴近孩子生活的生命教育，很柔和啦。你的看法呢？我跟你来柔和，带有风险，这个叫做柔和哦，啊，你博士安怎读的？有风险又有危险，你的风险管理在哪边呢？黄爷，我之所以说柔和，是因为现在人都比较冷漠跟疏离。那我们的想法是说，我们又不是爱心，收容所，你在做小的工业哦。这个孩子，你把学生的安全跟社会，所以跟收容所合在一起，能够领养的，第一个一定要出自己的自愿。我不认同了，你领养登领导嘛，领养到学校来。教育局不是做社会福利政策，是在教育学生。你知道狂犬病从102年到今天，国内总共检测确诊的案例大约有几件，知道吗？报告业，我知道有这两年几件啦、啊，我不知道，我没有精确的数字。爱抓那个爱踢那个。470件的确诊病例，每个月还，像我们这个月，卫生福利部还检测出有白鼻心染病的病例，到底学校要为了50,000元补助来认养流浪犬？我认为很危险，尤其在沿线区的比较乡村地区的学校。所以说啊，本席啊认为啊不适合，也不恰当。什么柔和来做民调？副市长，流浪犬这样叫做柔和哦？啊？叫学校去认养流浪犬啊，谁来养他们？还不是小朋友？一到三年级，他有可能吗？中低年级有可能吗？高年级家长同意吗？不是你的政策说要怎么样要怎样，家长同不同意？我到学校是一个受教犬，不是来养动物啊。你要记住啊，我去好好是要饲狗，
那我就不必到学校来了。我认为啊，不适合不恰当，这些狗会去追咬老鼠、犬鼠、家鼠、土拨鼠、白鼻星等等，会有染病，这不是危言耸听，也是一个确实的案例，还是一个温柔的政策，小孩子到学校去养狗，滑天下之机啊，你要想出来的一个政策，校园的安全比什么都重要。我相信你们都知道，每一位家长、每一位市民都知道，对于这项政策你们最好研究清楚，不要造成憾事啊！再来检讨责任，来不及了。是一个如何的政策？我听不落，你知道？等到发生以后来检讨都来不及了，就如同终结发生了，推给北捷，大家都说没有我的事。谈到校园安全，那严局长，各级学校如果发生暴力事件，我相信啊，学校都会按规定通报教育局。如果校园内发生重大意外受伤事件，需要送医处理，各校是否会通报教育局，让教育局知道吗？有没有这个规定？ 有没有这方面的统计数字？请你回答。有啊，这个是一定要通报的。好，对，有什么规定？在20小时内要做一个做好通报。有那个教育局安全什么什么的规定或规则有没有？我们有个校园安全的一个网络的一个通报，那我们随时都有人在做这个了解跟监看。有、哦、啊，那数字呢？请教你。数字我大概也没办法很精准了、啊，好。啊，没精准。好，那教育局长，我来问你，规定通报的程序为何？去年发生多少校园伤害事件，请你回答。你来这边不能说不知道、哦。了解。这个归属的单位，学校校园的通报程序啦，归属什么？每一个学校发生都有责任呐、啊，还要归属？他们填报地方教育局，也会通报到教育部这样的一个步骤。那我们去年发生多少件伤害事件？我大概没办法记住、那你就是不关心己，把囡仔吸袂了咯，这种心态吗？你局里面有谁知道？来个科，经济处是不是可以来回应一下，好不好？报告议员，那个至于详细的数字，大概有130几件。好，有很多人都隐瞒事件。不敢通报，怕被惩处，会被媒体上版面。所以说，叫你们讲清楚。有多少件都在这里，你们比我更不用心啊。你看这里。局长，本席获得的资料，去年一整年到救护车哦，只有救护车哦，家长自己带走，学校偷偷带走的不讲了哦，
救护车到各级学校出勤的次数有851次，那个科长你刚才乱讲，因疾病送诊的有404次，有记录可稽查的哦。那创伤意外有447件，今年1到3月疾病送诊的有91次，创伤意外有76次，也就是说每天都有这些事件发生。去年的统计，创伤送诊人数跟因病送诊人数比这个还要多，你们都没有注意到这个现象吗？副市长，这个数字仅是消防局救护车出勤的统计表，不包括学校及家长紧急送医的案例跟数字，加上去一定更高。为什么我们的校园变成这么具有高风险的危险，这么的不安全？如果是你的子女，你放心让他们到学校去吗？还是我们学校设计空间安全有问题？还是学生过于顽皮好动而自己惹祸上身？我相信都不是。还是你们课程的安排有瑕疵？局长，你知道原因吗？跟侯远报告哈，这个意外的事件哈，有时候我们很难掌控。我们能做就是尽量提早预防。大家也知道很难掌控，或者各种环境设施，像地震啊，谁会知道？火山爆发，谁会知道？是，校园安全可以防堵于发生之前呐、啊，事先的先导啊，防范啊，教育啊，怎么不可能呢？这个都有在做，嘿，这个都有在做。从去年到今年三月，发生到学校啊，大学啊，发生217件最高啊，其次是国中的149件，再来是国小的94件，那高中排在最后。那撇开大学我们不管，国中小加起来就有243件，你未来要如何去加强安全防范意外事件的发生呢？啊，你知道吗？现在的家长在学校都有家长啊，自己都有赖的群组互相通报，只要学校有什么状况发生啊，每一个家长都是互动互助啊。我再次的强调，学生安全不容忽视，校园意外教育局你一定要重视，意外发生一定要建档通报，及时处理，不能推诿，不能意外伤害一而再再而三的发生。有可能做到吗？还是你只去做柔性的养一些小狗，收容小狗？跟环保报告，告诉你啊，本末倒置。跟环保报告，我在、啊、到不钻你本内，说些风凉话，什么柔性政策收养流浪狗？跟环保再次保证，告诉你，你不要再这些憾事来发生。如果没有尽到保护学生的责任，那教育者是一大过失。我们在座的每一位跟学校政策有关的都要负起责任，你说对不对？本来校园安全就是我首要的一个政策，不只有你啦，当然你整个教育
没问题，没问题，谢谢。好，谢谢。接下来我们请陈成天议员开始质询。好，谢谢主席、学长哈、啊副市长、那一级主管，还有我们各位科市长哈，还有我们的媒体女士先生，我们各位议员，大家早安，大家好。我想今天我来咨询哈，业务咨询，我想我们要请教咱的新闻局哈，这个卓局长，我看你年轻有为哈，年轻有为。我是年轻有腰围啦，哎、欸，我你二年回时，我嘛是赶快年轻有为，啊，这么腰较粗啊，吼，我要，我想请教哈，那个局长，局长，我们议员的职权是什么？你知道吗？包议员，议员的职权就是监督市府，监督市府啊，那我们有没有审查预算？议员有审查预算的权利，哎、欸，那我们有没有删除预算的权利？议员也有删除预算的权利，哦。那我想要请教哈，在整个林市长就任以后哈，政策有些没有延续性，那政策有新的林市长的看法跟林市长他要做的事情，那没关系，只要是为市民为台中市好都 OK 了哈，我们都 OK。 可是我要想说，我们这个会期追加减预算到什么时候？包议员，据我了解是到六月底，对不对？是二三读会嘛，对不对？就通过，或者说有没有三预算是在二三读会是六月底嘛，对不对？是没错。啊、我要先搞你吼，因为你嘛把讲过，社会局我们的托育一条边吼，加写足清楚的吼，加是啊，104年7月正式起航。是，哦，正式起航。那正式起航就表示说这个六月底才会通过或者没有通过 哦结果你现在是七月就起航了，你的宣传好厉害啊，你也是在家庭经历宣传啊，说实在啊，啊我要说周局长，是议会在六月底才会通过与不通过，嗯，结果你们现在媒体报章宣传，尤其在各个卫生所一直在讲，就是表示说我们议会是配合你起付的就对了，对吧？哦，也不是啊，我不是这样子。那你会看去议会不？百分之百尊重，百分之百尊重。那你把我们当成怎么样？你打算都是橡皮图章是不是？包员，我可以说明一下，你是不是台湾都是议事局是不是？来来来，我好那个周局长，是市府的林团队做什么事情，做什么行政，或者是对社会、对市府、对我们市民，拢有好处，我们都会来做一审查。可是，在六月底，整个预算面还没有二三读会，你们现在的宣传就认为说议会要配合你市府，那我们议会是你的议事局吗？是吗？不是，不是。副市长，来，你来解释一下好不好？议会是恁的橡皮图章，是恁的议事局吗？赵先生，谢谢陈议员哈、哦。我想，议会监督这个依法职权来监督市政哈、哦，监督预算。那你认为这个宣传是对吗？是，我跟议员报告哈、哦，就刚刚早上哈、哦，像我们李立华议员也在讲就好，你讲就好。是是。你看有没有尊重议会？是，是否整个的预算的法定的过程还没有通过之前，你们就要宣传七月份上路，那意思叫我们议会背书，是不是？还是要绑架议会？哎、欸，绝对不敢哈、哦！我想也跟议员报告，就是因为这个涉及的面，就如同议员们都也觉得这个来照顾年轻夫妻生养孩子的这个是台中市应该去努力做，但是因为现在期程上确实比较不确定，嘿，在任何政策。任何的一个对市民、对弱势，我跟你讲，我们都很非常支持。是，啊，不过你根本都不尊重议会，我们可以再建议啊，很多做不到的啊。你像，你讲，也去，诶，补助老岁仔人，五六万人，你一年编的差不多才有6000多人，那你这是要有什么民进党籍在申请吗？表示你预算面不够嘛？
我们会在检查在审查之中，我们会建议给你们啊，是对不？我都还没跟你后，法定程序就还没完成，结果你们就说七月份要上路，啊，实在哦，那再做一晚哦，就那差的啦。没有，那这个我想议员诶，我关键这些，我请教你好不好？学前医生那不通过的，阿丽呢？我们用诈欺罪来办。那我想这个是我们议会哦，因为也一直支持，也给市长做建议哦。这个学前的这部分呢、啊、是非常重要的工作，法定程序来做。你还没完成之前，是，我还讲哦，你安尼是哈，你带动我议会是你的艺术局赶快呢。不敢，我讲哦，是我绝对尊重议会。我希望哦，态度很重要。是，你整个一切，而且在整个这个过程之中，我们在审预算。在六月底，这么是五月十一年呢，二三读会在六月底耶，那表示说一点是没问题啊，你们的想法都这样子，一点没问题啊，一点议员都有配合，啊，那无吼会号召民众来讲吼，大家议员没通过，大家没通过，是不是要绑架我们啊？不敢，我想我再跟成员补充报告，因为这个涉及的家庭数也多了吼，所以才需要。让这些托儿所啊，幼儿园或托育中心，可以让家长可以更清楚了解哦。所以这个我想，是。依我所了解哈、哦，你讲托一条龙，你本身还有他整个一个预算面，他的整个补助，你讲哈、哦，育婴你补助两千三千，要带一个囡仔买两万块，还佫一挂附属品，所以讲哈、哦，两千三千，我是感觉是较少啊。所以讲，我即马要你审议预算，恁即马袂使讲马上就要安怎，我要阁争取吼较侪福利啊，争取较侪给民众啊，啊民众或者少年家，我都加生囝啊，这怎么补助？要怎么是一个措施，一个行政的，还或者一个政策？这都要经过议会大家形成一个共同政策、共同的看法。是，你不照顾不搞，有照顾等于没有照顾，还干么意义？我们的意思是这样子。哦、所以说你 在一个媒体之上，我们卓局长实在说一靠在家后，你现在他的思维也很好，他也知道说、哦、可能议会这些议员应该不说不同意的，所以说他先宣布说七月份就要开始的时候，他没想到说、哦、六月底议会那医生二三读会会通过不通过也不知道，这样是不是欺骗我们的社会，而且利用反绑架的方式，这不厚道吧？刚我需要府会啊呢，做个呢。跟议员报告，我想市府绝对尊重议会哈，尊重议员这边啊，对，尤其是对学前这一块这样的关注哈。谢谢陈议员，谢谢议员哈，谢。我被打，我跟我们的卓局长，在整个一个预算方面哈，我是干嘛的呢？你要辩才无碍，哦，可是我觉得你对议会真的是不尊重。在整个预算面在审查期间，如果说像这样的话，你们都可以说诉诸媒体，诉诸整个一个宣传，大民众讲我当时要做啥做啥，啊那无做，就是摸议会什么人你反对。包月，这种作为我讲。这么时代，民主时代，不是安尼吧？无可能安尼吧？民众敢有影拢无迄个智慧，也不要再挑取政党的那个个人观念，你知道吗？建设局有讲到，大都会国家不，我们台中国家歌剧院，那是恁新闻局文化部这边，文化局这边，一共有三千行啦，哦。哎，对，王局长嘛，底下吼，三千行缺失啊，今嘛第二期够什么887缺失。你像，如果真的缺失这么多的话，是不是这档案会卡掉啊？照我们台北的模式，照我们现在五都的一些六都的模式，是不是都会卡掉？啊，不，你啊，安全一例，你个老要创啥？三千几行的缺失，这块缺失，那有可能来捞掉嘞？所以说，整个一个预算面，台中区、关六、咱水南金门园区，过来就是国家歌剧院也好，
还有花博用地哈，最近花博也是一样，大家你讲啊，不卖走啊，哦，之前整个议会通过的预算，我觉得林市长好像都不尊重，而且你要有事先沟通协调，而且工地有没有替代方案？还有你的方向在什么地方？你不是说不做就不做？啊，我议会你的市长，我拢听你的话啊。安尼好啊，你要做啥，我就来，我就无需要打电话来啊。沟通是很重要的，不是像你先宣，你先宣传，你干嘛讲弄地弄啥？老百姓拢徛这边，不要用这个角度啦。那我们当我们议员要干什么？我们被监督，被市民监督，你有没有在监督市府啊？市民嘛，同我讲啊，啊，你有监督政府无？无合理的，浪费的，浪费公帑的，你请讲地方税务局。你看看15天的一个借用他的土地，伊就他减免1200几万，这个地价税。我讲这台光照法律来看，这应该送检调，整个要送监察院的。那我比例原则，而且他是在使用期间才能免税呢。怎么刚免税，你又变几年变免税？像这种问题，我们议会所提出来的，你们要去了解，要去听，要去把它做一个改正才对，不是你们要怎么做怎么做的。我们在法律上有法律的层面，哦，我们也希望在这个方面，你应该哈，在勇于承担你的市府的一些建设没关系，可是你宣传也宣传没关系，不过你要有实际，实际方面就是说你本身有法定程序有没有？没有法定程序，你所讲出来的，你就是绑架议会，你就是把议会当成议事局，你就是把议会当成橡皮图章，这是多么不尊重，你知道吗？我一直讲说你是一个优秀青年，你当这个局长也不简单，而且你在整个林团队林市长他的政策方面，你也扮演一个很好的一个代言人。可是很多的一些的预算，不是说你们安诺的安诺，我们希望说在整个预算面如果不好的话，或者不做到的话，我们可以请市府再建立，市府再酌增一些预算。当然我们没有所谓说增加预算的权利，可是我们删除预算是有一些的社会福利，大家都有，也有教育方面，我们也觉得很不错啊，很多的教育的也很不错啊，还是要增加，要增加。你请讲，有对吧？东宫国秀，你看这边幼稚园，顶年一班，今年佫两班，每年佫加啦，还佫加啦，像这个建议唔是真好，这就表示大家的需求是有的，每个地方的需求是有的，所以议会的建议跟所谓审查，跟所谓监督。这三样是我们议会、我们议员的职权，我希望你不要剥夺我们议员的职权。我所谓剥夺的时候，你不要事先先就讲一大堆，这不是这块做法啦。我讲哈，我不希望哈，在整个一个预算面，整个台中市的进步是大家共同的，哦，府会都有责任，要怎么样造福市民，要怎么样让台中市进步，这是咱拢有的责任。不是说你讲了就算，不是说你讲了先宣传，就是表示你一定要怎么样？互相尊重啦，我讲互相尊重啦，莫过就困在这思维的呀。我也希望说，在整个一个我们现有的预算面方面，而且在整个我们未来很多的重大的建设方面，也能够让议会同仁都了解。你莫讲讲请讲哦。要绑架议长就绑架到我们呢，我们不一定是这样子哦。啊，我是唔知是什么去，一定要恁绑架去啊。不过吼，我要来讲一句话啦，勇于认识，而且是做对的，而且你应该是说，在整个尊重整个一个议事，整个一个什么法律程序方面，你如果在以个人的想法，而且以林团队所有说他要做怎么做怎么做的怎么做，我想我们议会。我们不一定要做你的橡皮图章，我们议会也不一定要做你，我们不可能当你们的议事局。你这样哈，你嘛绑架不了我们了。
我希望在整个我们为台中市好，为台中市的进步，不管每个局处都应该要扮演好这个角色，在整个建设也不能再延宕了。谢谢议员，谢谢陈承天议员哈。那个卓局长是，有牵涉到预算，如果还没有通过哈，以后你们在宣传的时候，字眼要特别小心了，好不好？好，来，这里过来，想沟通，谢谢。那来请李忠议员来质询。好，谢谢主席、市府各位主管、各位媒体朋友、各位议会同仁，大家午安。这个我今天啊，教育文化质询，我首先要质询我们文化局。我觉得我们文化局似乎在选择性的办一些活动。那这个台北呢，在5月8号到5月24号要办一个民歌40这样子的一个活动。那这个活动呢，办完了，台北办完了就办到高雄去，似乎好像没有要到台中来办哦。那我常常讲哦，很多的活动，如果你把它冠以政治的意义的时候呢，他可能就会有不同的观点。这个民歌四十，我今天特别带来一张我40年前买的一张唱片。这张唱片呢，它注记了民歌时代的开始。为什么会有校园民歌？是当年呢有国语的通俗歌曲，啊，也有台语的通俗歌曲，但是很多年轻人不想唱，都跑去唱英文歌啊，所以那一段时间英文歌曲呢，也可以说是在台湾三分天下的一个流行音乐。那就有一批年轻人尝试着来做校园民歌，当年不算校园民歌，叫做民歌。第一张唱片就是由余光中先生跟杨贤在民国64年10月发行的第一张唱片，也因为这一张唱片呢，开始带动了一个民歌的风潮，然后到各个校园去做巡回的演唱。有一个人非常的出名，这个人叫做杨祖君。杨祖君当年呢有两首歌曲非常的特别，一首歌曲叫《少年中国》，那这首歌的歌词呢是蒋勋老师写的，那他的作曲者是李双泽。那另外一首歌叫《美丽岛》，大家听到《美丽岛》这三个字就知道他未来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意义，就是在《美丽岛》这首歌曲。李双泽这个年轻人呢，因为他去一场戏水活动就淹死了，他是一个这个来台湾念书的侨生，他就写了这两首歌曲，一首《少年中国》，一首是《美丽岛》，但是都不见容于当时的政府，两首歌曲基本上都是禁唱的。但是呢，杨祖君到每一个大学去巡回演唱，所以这些歌曲都是当年非常在校园里面受欢迎的歌曲。那我不晓得为什么我们文化局没有跟相关的单位去谈一谈，是不是台北办完了，高雄办完了，能够到台中办。那我也在前几天打过电话给文化局的王局长，我说余光中先生跟王欣欣小姐共同又办了一些南管方面的演唱，那这些南管配合着余光中的诗来做的这样子的一个活动，已经开始了，从台南到高雄，然后到台北，再来到桃园，六都里边唯一没有去的又是台中市。所以我觉得到底是我们文化局的团队太弱，没有想过这些活动应该把它邀来台湾，邀来台中，还是你们有什么样的特别考量不去办？事实上，王局长，你也是诗人，你也有一首歌曲在台湾非常的轰动，那一首歌曲在陈水扁要竞选台北市长的时候成为最流行的选举歌曲，那一首歌叫《春天的花蕊》，我打电话给你的时候都还会听到那一首歌。我觉得每一首歌都在争取一种话语权，我要表达什么样的话语权，这种话语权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文化意义。我觉得文化局长，你曾经把台湾的声音透过你的诗
变成歌，然后成为一种话语权。但是我不晓得我们台中市政府现在的团队是不是运用你们掌控的话语权，故意不办一些活动，所以我会特别要提出来。我请问你一件事，有一个朋友告诉我，他问我说，魏德胜导演拍的电影跟钮承泽导演拍的电影，它具有什么样文化不同的意义？你能够说明吗？王局长，你能够说明魏德胜导演拍的电影跟钮承泽拍的电影，他们在文化的论述上有什么不同的代表意义？你知道吗？你是不是请回答？谢谢主席，也谢谢李议员的指教。我想，不管是魏德胜或者是钮承泽所拍的电影，都是我们台湾文化的各个面向。那所以呢，我觉得他在这个基础上是没有不同的。那好，你请坐，我干脆直接告诉你答案好了。台湾这个社会非常的特别，这个特别呢，来自于我们曾经有一段时间是日本这个殖民时期，也有一段更早之前是大清国时期，再来一段就是现在的中华民国时期。台湾的社会一直不断地找寻自己的认同，有一群优秀的台湾人在日据时代是认同到日本那边去，所以他不断地衔接日本的文化。也有一群人在日据时期，像连战的爸爸，像谢东敏，他们会衔接到中国大陆去，然后找寻自己认同的文化。多元文化在台湾是同时存在的，但是存在在民间是 OK 的，存在在政府那就必须要好好的思考。魏德胜导演拍的电影，你可以看到从海角七号到赛德克巴莱到卡农那个电影，它都是在叙述台湾跟日本连结的关系。但是钮承泽拍的电影，它恐怕是另外一种中华民国在台湾所发生在台北的故事，包括军中乐园，包括邦嘎，它所传达的是不同的话语权。我刚刚特别强调歌曲在展露的话语权，您是诗，你也是希望透过诗来表达你的话语权。但是我今天要非常遗憾地讲，我很担心，我也感觉我们林佳龙团队似乎都在衔接日本的那个团队，而不是去考量到现在是中华民国政府。我要特别强调的是，我把你们教育局、文化局、新闻局三个局的报告我通通读完了。大家知道今天是第二次大战结束了70年，当年参战的这些国家都在办理相关的二战的庆祝纪念活动，唯独中华民国到现在或者是在台中，三个局里头的报告没有一个局想要来办理任何有关纪念抗战胜利这样子的一段话或者一个活动，通通没有出现在你们的报告里头。你们到底是在文化认同，从政治的意义上来看，你们到底脑筋在想什么？今天我们台中修复了许多日治时期的古迹，基本上属于民间的，属于没有政治意义的，这种文化的保存本席支持。但是如果具有充满政治意义的东西就不可以随便做，比如说林佳龙市长去做鸟居。鸟居是什么？鸟居是神社，每一年所有被日本殖民的国家、被侵略的国家通通在观察日本的首相要不要去靖国神社参拜，这代表了什么意义？日本在二次大战的时候是一个发动战争的国家，是侵略别的国家的人，
如果今天是日本留下来的一般建筑物，本席可以支持它重建，但是日本的神社你要搞清楚，那个是在拜谁的。如果你们搞不清楚就去做这件事情，你们愧对整个中华民国，愧对整个中华民族。当年120年前的甲午战争失败以后，签订了马关条约，割让了台湾，经过了二次大战，经过了抗战，好不容易胜利，台湾光复了。但是台湾光复70年，今天是台湾准备庆祝光复70年的时候，我们没有任何一个教育局，没有文化局，没有新闻局，也没有。这件事情跟台湾没关系，你们觉得这样子是不是愧对中华民国，愧对中华民族？大家要想一想，什么叫做发言权？今天中华民国不敢讲抗战的历史，发言权、话语权全部被中国大陆拿去。老共不过打了2场战争，就说抗战8年是他打的，你们服气吗？你们的长辈服气吗？发言权是本席一再强调的。今天台湾如果不办台湾光复节，台湾的正统在哪里？你们这些官员会不会感觉愧对中华民国？到今天为止，你们领的是中华民国的薪俸啊。纵然你们有些人想要搞台湾独立，我说搞台湾独立、搞统一、搞维持现状，在台湾的言论自由里头，大家通通都可以谈，但是在没有改变宪法以前，我们现在是中华民国，你们都是中华民国的官吏，我们议员也是根据中华民国的法律选出来的议员，所以请你们给中华民国最起码的尊重。77抗战胜利，这个不是一个简单的事情。马关条约是中华民国的耻辱，中华民国何应钦将军接受日本冈村宁次的受降书，应该还在中华民国的外交部，但是今天以一个台中地方完全不办任何纪念抗战的活动，完全没有任何庆祝台湾光复节的活动，你们这些文化的官员，你不觉得你把你自己的话语权丢掉了吗？你不觉得这样子是不对的吗？我特别做了这一块牌子，日本人曾经在大战的后期请台湾人变更为日本人，我相信你们都听过这样子的一段历史故事。如果你今天愿意继续作为中华民国的国民，你就应该清楚，现在以中华民国的历史观来论述历史。教育局局长，虽然高中的教科书不归你管，我们也有几所私立高中，我听到林佳龙市长准备参与13个县市拒绝历史教科书的修改，这种历史教科书的修改基本上早在7、8年前马英九一当选就应该做的，拖到现在做了一个小小的微调，然后民进党执政的13个县市全面要抵制这样子的一个微调教科书，你们的行为是不是搞错了认贼作父这件事情？我希望你站在作为一个教育工作者，知道一个历史
对一个国家的重要性，我希望你们好好的想一想。今天我们可以从诗歌，可以从文学，可以从各种的文物上去传承一个国家的历史跟文化。文化是一个哲学性的东西，文明你可以讲是一个科学性的东西。昨天我们在庆祝妈祖的生日，妈祖她是哪里人？她是中华文化的一部分。搞清楚我们民间所崇拜的信仰，多半都应该是中华文化所传承下来的神明了。然后好，我们早上的咨询就到这个地方结束。那我们要请各级的官员哈，我们12:45会继续下午的第一次的咨询哈。那也请我们所有的主管在12:43之前就绪完毕。好，我们休息吃饭哈。